可能白天有一些理论，有一些大家的一些认识，大家的一些指导。晚上我们要看看我们在临床一线的主任啊，医生是怎样来运用的。我们在讲课之前，首先先说一下，我们讲者呢，可能因为晚上了啊，时间大家尽量要把控的好啊，把控的好。我们要既要把自己临证的这个思路、临证的一些经验讲出来，但是时间也要控制好，因为明天我们还有一天精彩的这个学术活动。好的，接下来我们首先第一位啊，我们的李小荣啊，李小荣主任，他是《经方》杂志的主编，《经方》讲师团的讲师，为国家中医药管理局龙沙医学流派的传承人，南京煌煌经方医学研究中心的学术部主任。那么从事临床有三十年，以及经方医学研究和经方医生的培养方面是有非常这个多的经验啊。他今天给我们带来的题目是从案例谈对体治病啊，这样一个话题，大家欢迎。大家好，我是李小龙。那我从三个案例来聊一下这个对体治病，给大家汇报啊。第一个案例，一个小姑娘的手掌呢干性湿疹，一个12岁的小姑娘，那个2018年6月18日出诊，那么人是一个偏瘦一点，那脸色比较黄暗的，头发比较黄软的，一个姑娘，那么她呢右手掌以及手指的边缘呢痒疹反反复复啊，这个已经好几个月了。但是他那个痒疹呢是偏干性的，他没有渗出啊什么的。那么胃口偏差一点，胃口食欲不振，那么大小便还是可以的。那么舌淡红比较偏嫩一点略微胖一点，那么苔薄，脉比较偏细一点点。那么我们来看他的人就是这么一个小姑娘有黄毛丫头。脸色比较黄暗的，那么色质呢比较淡嫩胖苔薄，那么它的主诉，它就是这个右手手掌跟这个手指边缘这种干性的这种痒。那么这种情况下，我当时就看了，就给他开了一个温经汤温经汤这个大家都非常熟悉的一个方。那么我呢，因为我们这个是老家看的江西，我们山西，我们这个地方经济不是很发达，所以这个阿胶呢就改用那个方明胶，方明胶就是用黄牛的皮熬制的跟那个阿胶的熬制方法是差不多，那么这个效果也是可以的。那么每日一剂，开了7剂，那么一天煎两次吃两次，然后这个药渣呢再让它煎第三次呢泡熟这样就是叫外治了，内外兼治。那么就这么一个姑娘小姑娘，那么这么一个病手上的皮肤的这个问题，那么用的方就是用的一个温经汤。那么切了之后呢，那第二诊呢就已经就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这个瘙痒呢也是减轻了那么但是胃口还是不是很好你也可以看看他的这个手已经跟初诊的时候比呢，就是已经是明显的这个改善了很快。那么第三诊，那么就看这个基本上就包括这个边缘基本上都差不多了因为胃口呢也不是一直不是很好，那么考虑就是一剂药呢吃两天，也就一天吃一次那么这个小孩子呢，黄毛丫头呢，她这个想用温经汤来治疗。那么在我们经方门诊呢，这也是经常碰得到的。那么从体质角度来用方，这个是我们学习方方老师的方方经方里面非常实用也非常好用。一个也是安全的一种方法这个
我们如果说他这个体质状态，他这个人，他这个就是方人比较明确的话，比较典型的话，我们直接就是考虑就是用这个相对应的方啊。那么温经汤体质呢，他这个这种状态啊，就是在人群当中有一种是像这个小姑娘，还有一类人群是这种四五十岁的女性啊，这两类人群是比较多。当然还有一类人群是绝经期之后的，特别是六十几七十几的老太婆，也会出现这种温经汤状态，也会用到温经汤调体充实，可以这个治病啊。那么这一类人群，他们可能这个就是水平偏低了。那么这一类人群呢，他这个有一些特点啊，比如他们这个嘴唇呢，他们容易干裂啊，这个嘴唇的厚度、饱满度不够啊，又是扁又是枯啊。那么还可以出现这种月经的一些异常，比如月经量少啊，月经后期呀、啊。或者是这种闭经啊，都可以啊，温经汤体质都可以出现这些月经的问题啊。当然温经汤是重子第一方，千古重子第一方，调经重子就是在原发性不孕的使用的概率也是非常高的。还有一个就是在青春期宫血啊，就是小姑娘的这种子宫功能性出血，那么应用概率也是比较高的。那么还有一种就是像这种这个更年期、未接近期的这种失眠啊，就是也是会从这个人的角度考虑，那么选用这种温经汤。我们来看第二个案例，那个陈炎、皮炎啊。26岁的这个姑娘啊，18年1年看的啊，那么人呢是比较扎实的、壮实的啊，没有疲劳也没有虚弱的这种状况。他这个陈炎和这个手上的皮炎呢反反复复啊，已经好几年了，那么最近加重了，再发了一个月多。那么来看，我们看他的这个照片，这个嘴唇啊，这个干裂起皮啊，起这种黄的这种皮啊，这么一个病人。那么他这个口唇呢干燥脱皮，而且有轻度的痒感，那么身上的皮肤呢经常也是感觉这个瘙痒啊，这里那里的又找不定，那么也已经有不少时间了。那么其他情况还好，就是吃喝拉撒这些都没问题的啊。那么在追溯呢，问呢工作，因为这个姑娘是大学毕业之后呢参加工作，那工作呢就是写字楼里面啊，就是坐在那里啊，这个活动的空间非常的少。那么平时呢你看这个上下班地铁跑来跑去的，这个运动平时的运动呢还是比较少的，那么平时的出汗也不多，月经呢往往不能够如期而至啊，后延啊。那么追问他的既往史呢，也这个月经的这个痛经啊，还有这个追溯问他，这种我们这种皮炎肯定也会问他，你小时候有没有鼻炎了什么？他说有时候，他现在也是有时候还是有碰到了一些冷空气啊什么的，是有过敏鼻炎发生。那么这么一个壮实的人的这种皮肤和这个口唇的这种反复的这种有伴有瘙痒性质的这种，那么这个人我当时用的是防风通散，那么我就给他开丸药，就叫他买这个药店配买就是了啊。那么中成药呢，这个我像用防风通丸，我一般是推荐他们买北京同仁堂或者荷兰皖西这个两个厂家生产的，这个他们这个两个厂家的药质量是比较好，因为这个防风通丸散体质在临床上非常多见啊，也是可以用的比较多，所以都推荐他们是这个两个厂家的，那个质量是比较可靠的。他一袋是10克
那么就是叫他自己先刚开始让他自己摸索伎俩，三到四袋一天自己看，上下午就是早饭好中饭好吃，那么以保持大便通畅，一天这个两次左右啊，一次两次或者三次，不超过三次，那么量拉的多一些啊，比平时要拉的顺畅多，以这个为准啊，让他自己摸索伎俩这样吃。那么11月24号他母亲来门诊啊，来带他复诊啊，那么微信呢发了图片，那么他吃了是30克啊，一天30克就三袋，也就是一袋半一次。那么吃了之后成颜大于改善啊，这个瘙痒也减轻了。那么大便呢是畅冲的，那么就是有一点烂啊，是这么一个情况。那么就叫他继续吃两种啊，那么这个皮肤口唇这嘴唇已经好多了，那皮肤呢这个痒疹呢也在减轻啊。那么防护通常体质呢，这种体质在临床上在门诊中啊，这个在人群中啊，在家族中，在同事中，在同学中啊，这个还是非常多的。这个这一类人群啊，这个形体胖壮的啊，精力是充沛的啊，这个头发眉毛都是比较浓的密的重的毛重的啊，出汗是比较少的。那么这一类人的这个食量啊，这个胃口啊，是比较偏好的，而且喜欢露食，像一些小孩子啊，一些中年丈人的男性啊，这个喜欢露食比较多啊，只能大便是比较密集的啊，啊，性情是比较豪放的啊。那腹部呢，这个一个防风通日散敷啊，就是我们防风通日散阴有时候可以做敷诊来帮助确定啊，这个。他腹部呢饱满充实，他饱满充实呢，他不是像大柴胡汤体质的这个肋宫下的上腹部，他是在起脐部为中心的整个腹部的大腹的一个比较充实饱满硬实啊，这是防风通日散敷的一个特点。那么这一类人群呢，他的易犯疾病谱是有规律的，他容易有过敏性的疾病，也容易出现皮肤的问题啊。那么如果是中壮年男性呢，他容易是代谢性的疾病啊。女性的话呢，他是月经容易出现月经后期闭经、肥胖啊、多囊啊、不孕啊，这些的疾病谱是容易高发的。那么这个姑娘呢，就是还是比较典型的这个防风通日散，虽然他说体重不是肥胖啊，但是比较壮实的这一类人群啊，你看他的这个因为我这个照片没有整个人，他的就是头发是乌黑亮丽，还比较长啊，那个比较饱满茂盛的头发。那么平时比较汗的比较少，那么月经是就是后眼的，而且有过敏性的鼻炎、皮炎，所以他还是判定是一个防风通日散体质，所以就用这个防风通日散啊。那么而且给他用丸药啊，这个又方便啊，这个灵活，剂量也可以因人而异的调整。那么我们体质用方就是第一个是安全，第二个高效，第三个是速效。好，我们来看第三个案例啊，一个老太的这个心悸案啊。这个是一个江苏的一个农民啊，71岁的女士啊，18年10月份来出诊啊，这个形体是羸瘦的，肤色黄偏干，嘴唇唇色是比较暗的，精神是萎靡的啊，这个疲倦感比较明显。那主诉就是心发心悸好多年了，这个发作的时候容易伴有胸闷气急，而且还有头晕啊。那么这些不舒服他在就是动啊，运动走动啊，这个劳动就是说他的明显加重的啊，平时还有口干啊，大便呢偏干量少啊，睡觉多梦。我们来看人啊，是这么一个老太，她出诊来的时候是她家人这个
女儿扶着他来的啊，就走路他还是走的不是那么稳健啊，这么一个意思啊。我们看他这个脸色啊比较黄暗啊，这个色呢比较淡，那么胎呢比较薄，那个嘴唇的成色啊比较暗不鲜活啊，这么挺瘦的这么一个老太太啊。她的病呢啊主诉就是心悸啊，伴有胸闷气急。那当时我就考虑她是一个炙甘老汤体质状态，那么就用了炙甘老汤。这么一个人啊，她的既往呢有接下来甲状腺的手术室啊，还有哮喘室，还有这个肾结石的手术室啊。很重要，他这个脉，他脉力是不整的，脉力是不齐的。那么脉浮脉位比较浮，比较就是没有底力的啊，体重只有13公斤，这个呢还高度还不矮，还有那么高，所以其更瘦啊。判定他炙甘老汤体质，所以就用了炙甘老汤。那么用炙甘老汤有阿胶，有这个地黄，所以是要加这个米酒啊一起煎。那么这个吃了切的药以后，这个复诊的时候就明显好转了啊，就继续处方啊，那就是看了两次，吃了14剂药，就基本上就没来。那么到2020年8月23号呢又来了，就是又是这样的老调重弹啊，又出现这些问题啊，头晕乏力，口干苦啊，辣颤啊，易汗，那么口腔黏膜反复溃破，唇角也裂开了。所以这一次的话，这时隔2年之后，这次是随着年龄也增加2岁了，那么这个状态病情也比之前要严重啊，血压139/60，心率呢达到了106次每分钟啊，病情加重啊，比原来发作重。那么这次呢我们就还是用这个老汤处理。那么这个人他就是这些需要调理啊，这种需要这种就是多种病症的不舒服啊，多个系统的问题啊，我们就从人的角度，从体质的角度来这个来托他啊，来帮助他。那么这个病人是非常典型的这个炙甘老汤的体质状态啊，我们伤寒论第177条就有伤寒脉结带心动机炙甘老汤主治啊。那么在金匮里面提到虚劳不足，汗出而门，脉结即心动如常啊，这个都是用炙甘老汤。那么这个患者就是判定他为这种虚劳啊，判定他为这个老汤体质啊，所以就用了这个方。那么这个老汤体质呢，在临床上也是比较常见的，特别是高龄大病之后的啊是比较多的啊，就是这一类人啊，因为这个慢性的这种一个过程啊，人是累瘦的啊。形容容貌气色都是比较差的贫血貌啊。这一类人他往往伴有什么呢，就是这个糖体质人他往往伴有一个是心动悸感，就往往有心血管方面的一些超负荷，或者说已经出现一些心律失常啊，还有一个就是这一类病人他往往有贫血。第三个这一类人的特点，他们的大便往往是干的。如果这一类人如果是说出现大便稀溏或者是什么情况，那你要谨慎，我们就一般就可能就不考虑这个老汤啊。还有一个就是在使用这个老汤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他的胃口啊。刚刚提到了要选择这个方的时候，判定这个体质状态是要考虑大便是不是干净。那么在使用的时候，以及剂量服法，这个时候我们要考虑他的胃口，他的消化运化能力。如果胃口差的时候，我们这种腻的一些药，什么胶类的地方的脉动啊，这些剂量可能要少，尤其是像这个桂啊姜啊酒啊，这是不能少的啊。
那么以上我就举了一个小姑娘啊，这个青年、女青年，还有一个女老太啊，三个年龄段的女性啊，这个从体制的角度来治疗啊，那么安全、高效、速效啊，当然临床上是非常复杂的，就是如果说体制方能。啊，我们比较典型的时候，我们当然考虑优先这个用这个相应的方啊。但是更多的时候，更多的情况下是不能一下子判定这个方能，那么我们可能要采取其他的方法啊。那么当然这个是调体，这个是最稳妥、最安全、最有效的啊，这也是比较好的一个路径。我的汇报就到这里啊，欢迎大家交流啊，谢谢聆听。好的，时间关系呢，我们就不做总结了啊，反正今天。晚上讲的内容呢，其实都是白天一些老师们给我们做了一些理论或者做一些框架的这个解读下呢，晚上呢都是实战的内容啊，我就不做多解释了。接下来呢，我们就请这个孙杰主任，因为张文新主任还没有到，我们先把这个次序调整一下。我呢简单的介绍一下孙杰主任啊，孙杰主任呢是副主任中医师啊，他呢理论和临床的功底都是非常扎实的。啊，非常扎实的，常年呢在这个经典啊，在中医男科学、中医外科学啊、中医内科学，他都有授课啊，都有授课。目前呢是第五批这个全国老中医专家学术经验继承工作的继承人，导师是应该是我们的今天早上来的王坤根教授啊。那么浙江省的中医管理局的首批中医药文化科普巡讲专家，孙杰主任的口才是非常好的啊。浙江省中青年名中医培养对象，同时向我们的内经专业委员会啊、中医基础专业委员会，这个包括男科专业委员会，他都是有学术任职。他给我们带来的题目是经方在男科疾病中的应用，大家欢迎。对啊，非常感谢各位同仁、各位同学啊，就是一个学术会议，像这种经典相关的学术会议，开到晚上，会场还有这么多人，而且今天不当其时而有其气，这么热，大家都在扇扇子，还有这种能在会场听，我觉得确实是特别感动，也说明了我们经方学习的必要性。我在去年的时候曾经以个人的名义做了一个小的问卷调查，周围的这些中医们，当然因为是在网上，所以也不仅仅限于我们浙江省，大家学习意愿是怎样的？结果显示，从本科生到主任医师，各个层次的学习诉求都是非常高的。而在其中最想要学习的课程是什么呢？伤寒，就是伤寒论。50%到70%啊，不同的这个学历层次，不同的职称层次它不一样，但是50%到70%的人首选学习伤寒论，就是我最近最想要学习课程就是伤寒论。所以我觉得学伤寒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们现在在医院里来看病，其实每个人一般来说都会有一个自己的专科啊，即使我们是在比方说中医科啊，或者是针灸科啊，一个看起来可以比较全科的地方，我们也必然有所专攻。那这就有一个问题，我们的伤寒论，我们的经方在各个专科中的应用，它应该处于何等之地位呢？我自己是看男科的，男科是一个小科，而且按照我们现在的学术分科呢，男科是属于中医外科学的，中医外科学通常被我们称之为专科啊，就是说我们所谓你们专科医生在看病，对吧？什么骨科啦、外科啦、妇科啦，就感觉好像比这个在中医领域里面，比这个大方脉，比这个中医内科好像要更加的不怎么中医一些啊，我们会用一些所谓的专科方啊，很少去用经典的方，好像很少去用经方。那实际上是不是这样呢？
我自己搞蓝科搞这么多年，我从来没想过这个问题啊。直到有一次，有个专家他问我说：“你平时看蓝科病的时候，啊，你一直在学《伤寒论》，你看蓝科病的时候，你会用经方吗？”坦白的说，他当时这个问题把我给问到了，我当时一愣，我说：“我不是经方派的，是吧？伤寒纯朴，对吧？我不是经方派的，那言外之意就是我不用经方。”但是我如果不用经方，我学《伤寒论》又有什么意义呢？我为什么要花这么多时间去学《伤寒论》吗？是为了考高分吗？我考过了，我现在不需要再考了，对吧？我就质问我自己这个问题。那后来，在我质问我自己这个问题之后，我忽然想到，我不是不用经方呀，谁说我不用经方啊？用经方治蓝科病其实是有两种可能性的，一种是我在蓝科的临床工作中用经方，当然还有一种就是我们更加熟知的那些经方加用经方来蓝科病，这两种难道不都是经方在蓝科中的应用吗？我虽然不是经方家，我也不可能做到每个病人都只用经方去治疗，我的伤寒还没到那个程度。但是《伤寒论》的应用啊，《伤寒论》的经方的应用，在我的临床中一定是贯彻始终的。所以，我静下心来好好捋了一下我本人在临床上常用的经方，粗略这么数一数，还是琳琅满目的好，看起来蛮多的。那么，现在第二个问题就来了：当你一个男科医生在临床上用这些经方来治疗男科疾病的时候，你的原则是什么呢？你的应用体会是什么呢？你有没有独到的、不同于其他专科的应用理念或者是思维呢？应该说是没有的。你看，我把按照我的想法，把上述的方剂给它做一个简单的分类，大家就可以看出来了。这个分类不是六经辩证的分类，而是什么的分类啊？这是一个脏腑辩证的分类啊。你怎么可以用脏腑辩证的思路，用脏腑辩证的分类去给《伤寒论》的经方来分类呢？怎么不可以呢？当然是可以的。我们所有经过本科教育的同学都知道，我们学的《伤寒论》教材的每一个经方，是不是都有一个立法，都有一个治法在，都有个教材，对吧？这个立法是基于什么来的？基于脏腑辩证来的，这个体系是由谁来建立的？是由历代的经方学家一代一代的建立的，最后的集大成者就是我们现在大学本科的通用教材《伤寒论选读》。《伤寒论选读》把每一个经方啊，113方都给他用脏腑辩证重新归类下来，这个意义在什么地方？这个意义在于，它告诉我们，脏腑辩证、六经辩证不是一个决然分开的体系，它们的本质、它们的根源是一样的。经常有人问我啊，尤其我因为现在带教学门诊，就经常会每个规培生都要从我这过，他们就问我这个问题，说老师，我在临床上的时候看到一个病人。我应该用怎样的一个辩证方法来给他辩证呢？然后有这么多辩证体系，有八纲，有脏腑、阴阳、气血，还有病因辩证、六经辩证、胃气阴血辩证、三焦辩证，对吧？现在我们当然还有这个方证对应这种，不谈辩证啊，就讲方证对应。当然，实际上它也是辩证论治的一个非常高的形式。OK，那我在临床上应该怎么去选用呢？我说你不应该为这个问题而感到纠结。为什么呢？因为你刚才讲的罗列的所有的辩证方法，它们的本质上是一样的。它们的本质是什么？它的本质就是脏腑、经络、阴阳、气血。你只要把病人的脏腑、经络、阴阳、气血搞清楚了，那么你用不同的语言表述出来，当然就可能给人的感觉是不同的辩证体系。你更熟悉哪种表述方法？你更熟悉哪种诊断方法，你就用哪种方法。这个就使我想起来以前我在外科工作的时候，外科流行的一句话：
做手术选择手术方式，并不是越新的越好，而是什么？越熟悉的越好。你的这个术式，只要你足够熟悉，你就可以做到给病人以最小的创伤来达到最佳的疗效。至于说你是用机器人，你是用腹腔镜，还是用单孔，还是经典，还是开放，不是最核心。我们中医完全一样，我们临床的目标是把病人看好，以最小的代价把病人看好，而不是我要用我师承的、我所学的这个门派的或者怎么怎么样的一个方法来把病人看好。这两点差别是非常大的啊。所以呢，虽然我们可以对上述所有的方剂来进行一个更细致的讲解，但是我默认大家这么基础的方剂一定是非常熟悉的，所以我们只是展示一下啊，我就不详细的去讲了。我要讲的是什么呢？我要讲的是前面所有的铺垫归结到一点，就是如果我要在男科中使用金方来进行治疗，它的基本原则是什么？基本原则就是张仲景在《伤寒论自序》里面讲的那句话：“若能寻于所及，思过半矣。”我们学伤寒学的不仅仅是金方，更重要的是《伤寒论》里面这些金方它为什么会如此立方，为什么会如此用方，为什么会如此辩证，为什么一个好的金方家知道这是一个阳明症，而你就不知道，这个中间问题出在哪里？问题出在哪里呢？问题出在我们学习伤寒的时候一定要搞清楚伤寒的条文，伤寒金方它的理论依据是什么。所以我引用老子三句话啊，来作为我自己学金方用于男科的一个总结。第一句，百姓日用而不知，是谓道。老百姓每天都在用，但是他知不知道他用的这个东西原来就是天地之大道呢？可能知道，也可能不知道，因为他没有想过这个问题。第二句，什么是道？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道这个东西，你是一分一秒也离不开它的。为什么呢？道这么重要吗？不是道对于我们重要，而是因为道是这个世界的根本呀。我们做任何事情，难道不是要追寻它的规律吗？不管我懂或者不懂牛顿第一定律，难道我能够改变 F 等于 ma 这个事实吗？改变不了的呀，对不对？所以可离非道，那些我能够抛弃的，我能够不用的那些东西，它就不是道。所以我在临床上居然可以不遵守这个法则而把病人看好，那么说明这个法则可能并不是我想象的目标。或者反过来说，我想要把病人看好，我就必须要遵循这些法则。好，我们仔细来看一下。第一个，百姓日用而不知，是为道。我们在用伤寒论的时候，我前面讲啊，他问我你有用伤寒论的方子吗？有用金方吗？我说啊，我不是金方派，我没有用过，我就是那个百姓呀，我就是日用而不知呀，我真的是在用的。举个例子，四逆散这个方子，我们在学方剂学的时候觉得它是个咪咪小的方子，我就喜欢这样的方子。为什么？好背呀，是吧？柴烧炙甘一共就四味药。但是我们在临床上的时候就会发觉它对于疏肝的作用特别的好。为什么？内经说肝欲散，即使心以散之，以心补之，酸泻之，心就能够通行阳气，木曰夫和。肝气的特点就是要夫和气机，它就是需要气机的流动。为什么春主风，是吧？我们四季跟六气相对应，春和风相对应。为什么春属风啊？春为木啊，木就是属风的。哎，为什么风叫属木啊？风就是属木的，因为风本身就是阳气的变动啊，阳气的流动就是风，这就是木星所要达到的一种状态，夫和的状态。
啊，所以五常真大论说，六维指大论说，木曰符合，对吧？所以思虑散，它本着刚一散，其实心已散至这样一个思路来组这个方，它的疏肝效果就特别好。既然它疏肝的效果特别好，所以我们后世就把它作为疏肝的基本方。所以在《旧方八阵》里面，张景岳就记载了柴胡疏肝散。啊，柴胡疏肝散第一次见于方初是《旧方八阵》。那么这个《旧方八阵》就是说张景岳沿用的前人的方，但是他并没有标注这个方子是谁的啊，所以我们第一次看这个方就认为啊是张景岳给我们看到的。那这个方子大家都知道，它是在四逆散的基础上加减而来的。那柴胡疏肝散我用的多呀，对吧？四逆散原方，一味不加，一味不减，我用的少。但是柴胡疏肝散我用的多，这难道不是四逆散的一个应用吗？好，再来，血府逐瘀汤。大家如果对王清任的这个活血化瘀汤系列有感兴趣的话，就会知道。它有这么多的这个逐瘀汤啊，血府逐瘀汤、通窍活血汤、少腹逐瘀汤、生痛逐瘀汤。为什么最有名的、用的最多的是血府逐瘀汤？我最初的时候以为，之所以大家都喜欢用血府逐瘀汤，是因为我不记得少腹逐瘀汤、生痛逐瘀汤，因为我们方剂学里面，血府逐瘀汤是主方，少腹逐瘀汤、生痛逐瘀汤它是副方。对吧？大多数学生那肯定是主方记得牢，副方记得不牢嘛，是这样吗？不是的，这是跟它的处方规律有关系的。肝藏血，所以《内经》里说啊，人有所跌扑，恶血皆归于肝呐。一身之恶血，因为肝藏血的缘故啊，这个恶血当然指的就是淤血，最终都归于肝。既然一身恶血皆归于肝，那是不是一身之淤血都可以从肝论治啊？既然是这样，那么我用桃红四物汤再加上四逆散为主组成的血府逐瘀汤，是不是就善去一身之淤血呀？所以他就是用这个逐瘀汤啊，血府逐瘀汤就是四逆散再加上桃红四物汤再加上桔梗不串流席嘛，对吧？原封不动就是这个方子。那么我们在兰科用血府逐瘀汤的例子，那可就是。比比皆是啊！那我们在用血府逐瘀汤的时候，你有想到这实际上是个四逆散的变方吗？你有想到实际上我是在用肝郁散及时的心已散之的这个理念吗？恐怕没有，反正我是没有的啊！我是回过头来在反思的时候，我突然意识到，其实我每天都在用张仲景给我的这些思想在吃，但是呢，用之而不知之，就像是孩子花爸爸的钱。对吧？我可独立了，对吧？我可独立，从来不花我爹的钱，但我住在我爹的房子里，开着我爹给我的车，就是用之而不知之。你再比方说，当归芍药散，我一直以为当归芍药散是个妇科方啊，对吧？它是个妇科方，我怎么会去男科？怎么会用当归芍药散呢？但是你看，逍遥散就是从当归芍药散里来的呀。逍遥散再加单支逍遥散，那就是我男科用的最多的一个方子。我怎么没有再用金方呢？这不都是从金方里来的吗？像这样方子，理中丸、焦艾汤，尤其是焦艾汤，焦艾汤其实是四物汤的来源啊。四物汤，那我们男科、女科因为重视精血，那就是用的非常非常多的。那你说我在用四物汤补血的时候，我是在用脏腑的理论、脏腑经络、脏腑辩证的理论，还是在用六经的理论呢？都是在用的，都是在用的。好，那么第二点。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啊，实际上我们每天都在用啊，每天都在用啊。比方说桂枝汤加减法，对吧？我们知道桂枝汤是伤寒第一方，所以张仲景对于桂枝汤是倾注了极大的笔墨来描述它。所以后人经常讲桂枝汤是个好的方子，是最好的方子啊，在外能够和营卫，在内能够调阴阳。所以张仲景，你看有这么多桂枝汤加减法，是这样吗？一部分原因是的。桂枝汤当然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子，但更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桂枝汤是《伤寒论》的第一方，张仲景要示人以方法，所以他围绕桂枝汤讲了这么多的加减法，他要告诉你的绝对不仅仅是说向背降紧紧，反汗出无风者，桂枝加葛根汤主之，
绝对不仅仅是这一句话，他要告诉你的是怎样在辩证的基础上对桂枝汤进行加减，而灵活应用于各种辩证坏症，这是他要告诉你的。我第一次领悟到这一点的时候，我简直是不知所措。我没有想过，我一直在想怎么在临床上灵活去辩证的，怎么去运用的，这一点点问题就藏在我们看了很多很多遍的《伤寒论》去。我是在很多年前有一天晚上看这个《伤寒论》的教科书，我突然意识到这一点。当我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想见啊，那我用四君子汤做加减的时候，这个加减的思想难道跟桂枝汤加减的思想有本质的区别吗？没有啊，是一样的。所以如果这个人是气虚兼有项背降经济，你可不可以四君子汤加葛根？完全可以。当然前提条件是什么？是他这个项背降经济一定是什么？一定是阳明的精气不利，是吧？哎，你才可以用啊，不是所有的项背降经济你都需要用葛根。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就走到另外一边去了，对不对？我们一定不是仅仅的讲看到这个症状我就用这个药。如果是这样这种思维直接的话，那你看药物说明书就可以当医生了？当然不是啊，当然不是。好，最后我们来讲克离肺道。从我们学伤寒论，本科学伤寒论老师开始讲，对吧？伤寒论一本书最重要的思想是什么？中阳气固津液呀。你要考试100%的学生都会体验，对吧？中阳气固津液。但是我们在临床上有没有充分的认识到这一点？有没有时刻把它刻到我的骨子里？很难，这是需要一个同化的过程的。我们看《伤寒论》里面，他就是把这句话真的刻到骨子里，克离非道啊，这是基本原则啊，我不能离开它，我离开它这就不是道，不是道，我离开了基本的规律，我怎么可能把这个疾病看好呢？我不去管什么 F 等于 MA， 我不去管万有引力公式，我怎么能够算出来这个小行星的运行轨迹呢？道理是一样的，我怎么能把汽车开到到处跑呢？对不对？那是不可能的，所以基本的道理是最重要的。你看他讲中阳气固津液，我们以我最熟悉的啊小便病为例啊，任何小便异常的症状其实都是津液代谢异常的结果啊。人体津液代谢靠的是氧气的推动和气化，从而产生津液以敷人身之用。所以如果有任何小便异常，要么阳气出问题，要么津液出问题。反过来，人体任何时候阳气或阴津出了问题，或者津液出了问题，就一定有可能表现为小便异常。张仲景是以此来辨表里症的啊，小便清者之不在里，小便是好的，所以它并没有入里啊，没有影响到阳气阴津呢，它还只是在表着，对不对？这就是他的辩证方法呀，这就是他的辩证依据啊，从哪来？从中阳气固津液而来。阳气不足，阳气有问题了，五苓散通阳化气，真武汤通阳化气，小柴胡汤和解少阳以固津液，当归贝母苦参丸清热化湿以固津液。你看既是固阳气，自然而然就能生津液。那如果说是热邪阻滞或者是灼伤津液呢啊，若灼伤津液的阴虚水热的，我们可以用猪苓汤，对吧？如果说是湿热阻滞，那我们后世的啊五苓散、八正散、代谢分清饮、十味散、沉香散啊这些方子，你看起来它不是经方啊，它立方的思路都不是从我们前面的五苓散、真武汤、当归贝母苦参丸里面来的吗？限于时间，我们不展开讲，对不对？仅此而。结构里面来的一样的，你去分析啊，银桥散跟桂枝汤它是可以比类的啊，它是可以比类的。那么前面那个李教授他讲这个炙甘草汤，对不对？炙甘草汤去掉甲风汤、三甲风来汤是吧，治疗厥阴重症，它还不是从伤寒里来的吗？所以克离肺道，伤寒论教给我们的东西就是我们临床上要恪守的，揭示了这个临床基本规律的东西，这个是我们学习伤寒论最重要最重要的东西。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前面是讲的怎么去治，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知禁忌啊。
有些错误你不能犯呐，你就不能够伤阳气，你就不能够伤津液啊。这个病人已经有出汗了，你就不可以再汗，多汗着无血，多血着无汗。所以这个人已经有出血症状了，你就不可以再汗，血可以化成脓，所以这个人有脓了，你不可以再汗，疮痂不可汗，是不是？这就是基本原则啊。所以我经常给孙医讲，你们刚上临床的时候大胆开方子，但是这个时候你可能不能够准确的把握他的适应症，你做不到丝丝入扣的辨证，那么你至少要做到什么？要至少是做到知禁忌，对吧？那我们西医临床也是这样啊，有适应症，有禁忌症，你没有犯禁忌症，你至少还有挽回的机会嘛，对不对？啊，要知禁忌。那这个禁忌谁告诉你的呢？唐仲景告诉你的嘛，对不对？要重视阳气，重视津液，固护正气嘛。那张仲景这个思想又是从哪里来的呢？从《内经》里来的嘛，对不对？张仲景自己说他专用《素问》九卷嘛，那不就是《素问》和《灵枢》吗？啊，所以我们讲这个理论是一脉相通的。我们把经方用于任何一种临床学科的治疗都是一样的啊，都要本着一个懂道理、知法度的。你把中间的道理搞清楚了，你就自然能够运用；你把它的法度搞清楚了，你自然就不会犯原则性的错误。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再来看病，自然能够左右逢源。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我的思考啊，经方在男科中的应用。所以你说它是在男科中的应用吗？是，但是它也是在所有学科中的应用。好，谢谢大家。看来我们给这个孙主任的时间不够啊，孙主任是给我们讲到了这个道啊，我们学中医的人离不开《伤寒金匮》的这个道，真正在男科中的应用中呢，孙主任可能还有很多的话没讲啊，没讲，下次好好准备这个真正的案例，看看孙主任的临床经验怎么去运用经方，在我们不育啊或者我们泌尿系统的一些这个疾病中的使用。好，时间关系，我们往下。接下来呢，我们请这个王斌医生啊，王斌医生给我们授课。我简单的介绍一下啊，王斌医生呢是这个名中医啊，我们林先明教授的学术继承人啊，第七批老中医专家学术继承人，也是我们浙江省中医药学会啊经典与传承这个分会的青年委员，以及络病分会的秘书。那么临床上呢，他也是善用这个黄黄的这个方病人的这个构架啊，这个一体化的诊疗模式来治疗各科的疾病。他带来的题目是从乌梅丸谈胃脾病的啊临床治疗，大家欢迎。感谢刘院长的介绍啊，各位领导啊，各位。老师啊，大家晚上好，我是浙江中医药大学附属第三医院王斌啊。今天我要讲的题目是从乌梅丸谈胃脾病的治疗。这个选这个题目的时候，我为什么选这个题目？因为就是当时我对很多什么肚子胀的，我们常规的方法，我都是用了很多无效手，哎，突然从那个从上海的原文中发现了。其实有的毛病就应该从乌梅丸那里使用，就效果取得一个意想不到效果。那我们今天呢，我就从三个方面展开讲，就是从乌梅丸的应用，二呢还有对胃脾病的认识，三是胃脾病的经方治疗。对乌梅丸的最早出自于那个《伤寒论》啊。我之前开始认为乌梅丸就是治疗一个酒疠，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很少碰到回厥病人，就蛔虫病很少。那我们现在是也就临床，包括我们从读大学的时候也知道啊，酒疠拉肚子、长期腹泻的用乌梅丸，但其他的方面的疾病我就应用的经验是不足啊。那后来我在慢慢的使用乌梅丸以后，才发现其实乌梅丸的主症。应该就是厥阴病的
提纲，就是消渴，气上壮心，心中腾热，气而不欲食，食则土为，下之力不止啊。特别是前面四句话，我觉得是应该是温胃丸的一个主症。那个我们接下来就是我讲一下那个我们黄黄老师的对温胃丸的认识，这个就是我不展开细讲，因为他是黄老师认为是温胃丸是一个经典的一个厥阴病方，或者是回厥病的一个专方，它有一个清上温下啊，温脏安回的作用啊。它现在研究的话，我们就它有个抗菌消炎、能麻醉回程等等作用的啊。但主要是用于什么厥冷、腹痛、绞痛、烦躁、呕吐、腹泻为特征的寒热虚实错杂的病症。那个这个方啊，常用剂量是乌梅、细辛。那我临床中有时干姜啊、附子啊、川椒啊、肉桂，我可能会比黄黄老师要剂量会大一点。这个黄老师认为，他这个方证起要就是呕吐、烦躁、厥冷、疼痛、久痢啊。他那个人呢是对应就是一般我们人比较消瘦，哎，肤色比较是一般都是偏黄的，或者是青黄中带着一点浮红，或者是有烦躁的神情啊。那我们脉象来说，认为是一个琴弦脉，有硬大而薄止。有人那个同道认为，这种脉就像是说中气球脉，就是按起来嘣嘣用，但实际往下按的时候，有点无力啊。它有一种烦热的明显的，一般是表现出来以上热的明显啊，就是可能脸红啊、鼻子红啊，还有口干啊、咽喉和疼痛啊等等啊。它也有一个表现出可以呕吐啊、嘈杂、气上胀胸啊。之前我读看那个原文的时候，气上胀胸的话不是很理解。后来在慢慢在临床中发现，气上脏胸其实就是我们临就是很多病人主诉中的胸闷或者胸骨后的一个从气从上浮上冲到咽喉的感觉。其实这种就是一种气上脏胸的就是我们对我是个人这么理解它气上脏胸啊。还有一个痛泻，还有疼痛啊，还有一般还有一个呢，就是认为温胃丸的一个抓手就是一个半夜或者凌晨发病的啊，这种人可以用温胃丸。还有一个是久治不愈，那我们很多其实是用温胃丸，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久病，这种久病不好的求厥阴啊。他的病呢，一般我们就是以腹泻啊、呕吐、腹痛啊，还有一种焦虑的为表现的疾病。那个这是。温胃丸用于的指征啊，就是一个李世茂的一个平脉辨证相如医论里面讲的，他认为是温胃丸有两个啊，主要是脉弦按按之无力啊，弦按之无力为这个为主要一个脉象的一个指征啊。第二个呢，叫有一个这个干净的个应该是症状，我字好像是打破了啊，或者是胁丸胀痛或者呕吐、嗳气或者胸痛啊、心悸。啊，等等，数针可见，但针或者近见一阵。这个呢，是我结合了网上的很多专家，还有我自己的一个个人理解啊，总结出来的一个应用指针啊。这个是在几年前在李小龙老师的那个金方群里，一个叫李德玉老师，他在讲过乌梅丸跟温脾汤的一个。区别的时候，他提出了乌梅丸的有几个指征。第一个认为是四肢冷加一个腹厥，他认为乌梅丸就用于五厥症啊，就是四厥加腹厥的腹部啊，腹部按压或者冰冷或者刺冷的东西，肚子会不舒服或者易腹泻。第三个就是寒热错杂啊，第四就是一个有后半夜的症状。还有那个就是第四个呢，就我们第五个呢，就应该是气球脉啊，第六一个黄皮脸啊。那第七个呢，我觉得这个是我自己认为一个温胃丸的一个指征啊，应该是口干，还有表现一个胀气、嗳气，会表现出乏力跟纳差啊。这个也就是说，那很多病人也可以表现这种情况。那如何跟什么半夏泻心汤
或者血清汤类的相区别呢？或者我们跟乌梅丸的另外一个姐妹方温脾丸如何什么区别呢？我觉得这个从在不断临床中的发现，其实是半夏泻心汤类的，其实它寒热错杂，它相对于虚的寒的相对比较少啊，比较轻的乌梅丸是应该是半夏泻心汤的一个症病情比较往下再深一点重一点的。像温脾那个说起乌梅丸，我们就要讲一个不得不谈就是温脾丸啊。温脾丸就是我们这爱新觉罗恒伟老师啊，他有一个写了一本书叫做千古奇方什么温脾丸啊，那我这个名字可能说的可能不对啊，但是爱新觉罗恒伟老师他对温脾丸的理解非常深刻啊。他这个我们乌梅丸主要是表现出一个是补或者一根收敛的作用啊，还有温脾呢，这也是通跟消，这么两者的区别那个相同点跟区别在于，相同的有几个药，就是附子、肉桂、细辛、干姜、当归、黄连、黄柏是一样的，那不同的就是一个乌梅、人参、花椒啊，它有一个像温脾丸子有消的通的药，就是神曲、麦芽、大黄，再加了一个换了一个吴茱萸，它表现的它病机呢，其实有时候我们中医可以就是以我跟我老师或者是黄老师他们一般是以体质辩证或者是帮病人诊疗体系为主的，但是有时我们也会讲病机，有讲病机的时候会对更好的能理解这个方啊，就像乌梅丸就是上热中虚下寒，但它温脾丸呢就是上热中积下寒，它表现出来就是一个中间一个虚一个急啊，急可以表现汁可能啊。它这个温脾丸方证啊，主要这个呢是表现上热，双手不能，双手不能就是跟那乌梅丸区别在于，乌梅丸就双手绝冷啊。还有我们，它还有个表现出来就是可以表现出头面部的啊红热或者鼻尖的，特别是鼻尖的红，也是使用温脾丸的一个指针。啊，还有一个舌苔的黄或者腻啊，或口气比较重啊这种的，它的主要的其实真正的主要主针是一个胀肚子。它跟乌梅丸的区别在于，温脾丸对冷的并不是很敏感，它这个人像这类病人，他喜欢吃冷的，吃冷了以后他也没有觉得不舒服，但是他平时就感觉可能肚子胀，特别上腹不舒服等等。还有一个下寒呢，下寒就是腰膝苍冷，就是感觉腿腰感觉下面冷，或者有的女性可以表现出一个白带的一个膝啊，还有一个大便的异常，大便异常一般是可以表现出便秘，也可以表现出一个黏滞啊，特别是黏滞也可以表现出一天好几次，2到3次，但他大便排不进，老是感觉上了以后还想上，或者捏马桶这一类的，其实这种都可以用温脾丸。温脾丸有人说形象的说，这是就是老板啊，就是那些老板的一个综合症啊，就是老板人长期去应酬啊，常常喝酒啊，是应酬比较多的人容易得这种温脾丸症啊。其实温脾丸在临床中现在中其实应用的范围比较广。其实我对用温脾丸主要多用于很多糖尿病、胃瘫的病人，我是会用的比较多一点。那我现在讲一讲我自己对乌梅丸的一个治疗的一个验案啊。第一个呢，就是一个宋某啊，女22岁啊，体型比较那个肤白瘦长，当时就诊是2018年啊，主诉呢就是一个反复打嗝8年加重或者伴胸骨后堵塞了有9个多月了。当时呢就是病时觉得他打嗝啊，自己也吃了很多药啊，马丁啉啊、莫沙比利等等，但他呢症状其实改善不明显，慢慢出现了胸骨后的一个堵塞感。他自己觉得经常吃好饭就容易就打
打饱嗝，饱完以后像东西食管上堵着呢，堵着一样，还要考虑什么胃右边啊什么不舒服啊，后背呢感觉哎感觉老是堵挠感，就特别晚上比较明显。他是有时开始吃莫沙比利啊西药有效果，但他是呢改善胸闷并不能改善不明显的，9个月呢以来呢就是体重也明显下降啊，也就胃镜也去做了，还有各种求医啊用药啊。他自己也是曾经找一个中医看过，用了半夏泻心汤啊。说起半夏泻心汤，我觉得因为是这个是肠胃肠病的一个常用方，可以说是我们胃肠病第一方半夏泻心汤啊。那当时我觉得，哎，这个病人，哎，既然半夏泻的有效，那我就自己一看，啊、这个人又怕冷啊，胃口又不好啊，又烦躁，月经又规律，又大便几天一次啊。脉象呢比较沉细的啊，那也就是说我一想，哎，这个人很像半夏泻心汤，我当时用。那开始的时候，那这个是一个舌象啊，开始用的时候，哎，那用半夏泻心汤都是胀，那怎么胀怎么办？那我们常规的思路就是什么？胀了以后，哎，加点理气的啊。那时候当时我就方就给他用了，合了一个厚朴生姜半夏干的人参汤啊，吃了以后呢，他说打嗝呢有所好转。但还是堵挠，我在想，哎，堵挠不是我们中医的气滞嘛？那气滞以后呢？那想，那我们就让我有可能再加大啊，加大力度，就是理气的啊，再加上一个降逆的药物。降逆药物以后呢，它吃了以后稍微有点，倒是稍微有点好转。但是呢，有时特又出现一个平躺以后，哎，胀气比较明显，哎，那感觉。有时特别容易反复，吃了药以后，哎，前几天，哎，感觉就有效果，那之后又开始反复了，这样反反复复的这样的弄，那我呢就开始想，哎，这样的话怎么办呢？自己有各种去书去看一看，哎，那我加的这样堵厉害呢，我就加点什么消食的，啊，你加大理气的，哎，用了以后还是效果还是不是很好。哎，那时候我在想，哎，那我是，哎，到底出在哪里呢？我觉得这个人应该是寒热错杂，但是我觉得效果为什么不好？后来那个，我还是在想啊，那还是想，那我加重再用看看吧。我再把四用理中啊，理中丸和了那种，再加那个左金丸，哎，等等，这样玄胡带着汤啊，用了以后，哎，感觉还是特别的差。因为我觉得思维当时我们接触的啊，肚子胀啊，就不是行气导致嘛，理气。为什么用了行气的药物，为什么还是不好？到后来在反复再去问的时候，我再去问病史，哎，反复我在想，他说，哎，我自己晚上特别明显，特别嘴巴干啊，心往堵挠感。但我后来想，这不就是我们典型的厥阴病里面消咳，心中疼热啊，气上冲胸嘛，胸。这不是一个胸闷堵塞感比较气上冲胸的表现吗？那虽然是大便两三天一次，那我觉得跟那个乌梅丸治疗久痢，哎，感觉有点不冲突，有点冲突。但我想想，因为我觉得，因为扎住了，我觉得心中疼热的或者气上冲胸的病机，我觉得，哎，我就是这个人选择用乌梅丸，用了乌梅丸以后，其实就症状改善特别明显。明显以后，其实后背堵挠感明显消失，啊，也就打嗝，就隔几天就打几嗝，偶尔有，啊，那后来这个方用了十几天以后就好了。但其中吃这个乌梅丸以后，出现了一个小的插曲，因为我乌梅丸用了只有9克，后来我可能加了一个加到用了12克啊，用了黑腹片，在当地去抓药的时候。给他弄了一个，我是自腹片，在当地抓了一个黑腹片，自己煮了以后中毒了，立马跟电话打给我说，哎呀，我吃药以后，立马就他说我女儿，他说吃了药以后口干啊，嘴巴麻了很厉害，全身发麻，啊，我也想这不就是附子中毒了吗？其实我就只用了12克，那我哎想，我就用了十二克，那我赶快我说你身上旁边有没有什么蜂蜜啊之类的，绿豆之类的，他说没有。没有的话没办法，他们也用，因为他在湖州嘛，那我就让他去急诊了，急诊挂了盐水以后好了。自从
自从出现这个情况中毒之后，那个打嗝啊、胸闷症状很快缓解了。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发现我可能药不明显啊，其实就是疗效就可能会差一点，肤质可能有时量不够，可能是的确是疗效会打折。自从药有了明显现象以后，疗效立马就会就提高了。另外一个呢，是我一个我是我们本院职工啊，他是吃了一个膏方之后出现一个法利纳颤，自己吃一点就饱了。哎，那胸骨后或者咽喉堵牢很明显，嘴巴很干，但想很想喝热的，但喝又喝不多，喝多就肚子难受，平时又怕冷啊，口干的啊，体型呢相对于这个人比较腹比较白的啊，稍微有点胖啊，那是自己呢，也就是说啊，大便一天一次啊，这个是在其他医院也看其他医生也看过，用了健脾啊、理气啊、理气宽胸啊等等，效果不明显。当时我觉得，这是这个人呢，刚好是，也是对我对这个疾病认识、温婉认识有一步比之前2018年明显提高了。我当时看，哎，这不是典型的这种乌梅丸症吗？我就给他用了乌梅丸。其实是这个是治疗了也有很长时间。虽然这种出现这种乏力，看症很长，但是治疗时间其实相对于比较特别漫长，特别是那种糖尿病病人。引起的一个腹胀病人肚子胀，其实治疗起来非常的难啊。其实症状能改善，但他又可能反反复复。我后来才发现，有了很多糖尿病病人就是粗粮吃的，吃粗粮当饭吃以后，导致很多人吃到后期啊，就会出现腹胀，或者是咽喉堵塞感特别多。啊，这个可能我觉得前期可能吃跟血糖明显下来，但是他的胃吃上了，就是胃就吃坏了啊。这个人吃了大概吃到7月份的时候，他其实症状已经明显好转了啊。方呢也就乌梅丸，当天我加了点，其实合了又有温脾丸的一个意思，其实加了吴茱萸啊，还有是神曲麦芽的。那我就通过这个两个医案以后，我在对胃脾啊、胃脾病啊认识啊，逐渐的有了一个清晰的啊理解。那个我们脾病呢，就是我们最早就是一个人脾卦啊，易经中的啊，那我们就脾气不通嘛。那我们现在这种中医内科书上讲的，哎，胃脾就是脾满，哎，自觉心下有脾塞或者出之无形，安之柔软，但自己感觉就是胀满不舒服的。啊，这边的病机就是中焦气机不利，脾胃升降失职啊。治法就是调理脾胃升降，行气除满消满啊，除脾消满。但实际上临床中真的有效果吗？其实很少，因为我经过我对自己2018年那个病人以后发现，哎，真正的其实行气或者宽胸理气效果并不好，反而从寒热两个角度上理解出。效果往往取得非常好的，效果就非常不错啊。就是对胃脾那个病脾症啊，胃脾病在朱丹溪里面就是脾啊。朱丹溪认为就是，哎，脾有很多原因啊。他也会提出来的，世人苦于脾塞，起行利药以求其速效，暂时快通，脾如再作，亦宜滋顺。啊，其实当时朱丹溪也是认识到，这脾当时你用通利药的时候，哎，效果可能用了大黄或者枳实以后，哎，感觉自己会效果挺好，但是会反反复复的。所以这个其实不是我之前2018年遇到那个病人一样嘛，我是用点行气药，可能前期会效果，哎，过几天又开始反复了，啊。但我们现在的人其实对脾的认识就是很多。我们自己从内科学上，特别是我们自己大学毕业以后，哎，脾的就是用一些就是行气的啊，宽胸消脾啊，这个其实我们深到骨髓里，就是我开始看毛病也是，哎，觉得不就是行气药吗？但是我们从后来去看那个《伤寒杂病论》以后，在脾的对脾的论述啊，总共有大概30条，心下脾有24条啊，那我就后来你再看看这个脾以后。觉得它是其实分为古代对脾其实有理解是应该有它有两个的三个应该一个寒一个热一个
就是寒热错杂。这个就是我们就是下午罗老师啊，罗少坤老师讲的，就是我们古代医生就是用的名医，就是野性思维的，或者也是他又参与了又有野性思维对称性，他在寒热错杂之前应该有一个又有热，哎，还对应了一个寒字啊。大部分很多其实很多临床中其实多见于寒热错杂性啊。其实我们看了190条啊，他就说阳明病若能实，名中风；不能实，名中寒。其实古代的理解对这个哎，胃阳明病其实很简单，就一个中风，一个中寒。中风我个人理解是中风，其实应该属于在古代应该属于热啊寒啊，中寒因为是风寒是相对的，古代的风就认为是一个应该是热性的啊，寒是寒性。因为我们这种为什么这么讲呢？其实桂枝汤里面的跟啊伤寒啊，跟我们桂枝汤跟麻黄汤之间的一个桂枝汤就是手脚。是不冷的，或者是那我们伤寒那个麻黄汤是手脚是冷的，其实相对的，古人认为是热的就是中风了，寒的就是中寒了。其实这就是我们其实罗老师讲的，就是野性思维。就是我觉得当从那个伤寒那里以后，才发现其实很多胃肠病就是一个寒热的问题。这是刘志杰老师在《经方法要》里面提出的，就是哎，就是四本则气血饮食皆由寒热而生，气病则气滞气溢，血病则血瘀血衄啊，饮则痰饮水泛，食则食饮食积聚，寒谷不化。其实我觉得这个哎，一看到这个刘志杰老师这句话的时候，我觉得哎，这不是我们脾胃病不就这样就不就是寒热的问题吗？所以我从那个火锅这个啊，我看了，其实我们看看，就我们这个肠胃其实靠什么，我们其实肠胃靠什么，靠就是一个胃阳的或者胃火的一个啊，是纳食或者是化运化食物。但是在运化食物如果它功能差了以后，是不是食物会积聚于胃，积聚于胃以后会产生什么？产生淤热。这就是我们平时中平时中在草堆堆时间长了，里面就很烫，就自己会或者会出现自燃的现象，自燃的现象。我这就是我从这个火锅上，如果是胃火不足的话，食物就不会消化；如果是胃火过了，会出现什么？出现一种表现热象。但往往是肠胃的时候，肠胃就是跟寒跟热的关系。其实很多有可能表现出偏寒的寒很脾胃虚寒比较明显的人，其实慢慢在治疗过程中或者在体质演变过程中，他也会变向寒热的。因为我曾经也治疗一个病，就是一个也是打嗝，也是怕冷，吃什么就是不敢吃冷的，表现出就脾胃虚寒的症状。我当时用了附子理中丸，用了药以后，他是胃口啊、打嗝啊，其实是这种脾胃症状，其实明显好转，但他呢，一直就存在，哎，偶尔会一天或者十天就会偶尔打个嗝，会有，但他比较人比较一个男的，也人比较焦虑的，其实天天啊一打嗝一觉完全消失，哎，那求了很多，我也放了，慢慢的，哎，发现用了附子理中丸以后效果不好了。停到一个阶段了，就是用用也没效果，吃以后感觉哎，他感觉还是有点上火。我后来再去看了之后，他慢慢变成出现一个热象了。他也求治于那个各个名师以后，哎，用了半夏心薏汤，用了以后呢，效果是有，一般是前三天有效果，之后就没效果了，哎。后来我再慢慢再去看，有看了以后再去思考了以后，我用了也是当时用了乌梅丸，就打嗝症状就是完全消失。其实我后来发现，其实从附子理中丸到往寒热错杂走的时候，它不是直接跳过乌梅丸啊，不能跳过乌梅丸，有可能从乌梅丸再慢慢转换成可能半夏心薏汤。这是我可能对我的从那个病人中的理解啊，
所以我从那个从寒热方面，我就把胃脾病的治疗从经方啊就是归纳了一下啊，就是把热的热脾啊，我就选择了用什么泻心汤，还有是五苓散、大柴胡汤。其实很多我们大柴胡汤其实跟刚才是罗老也讲过的，大柴胡汤其实他说是跟什么跟柴胡加柴胡桂枝干姜汤相对应的啊。其实用了，其实现在的人其实用大柴胡汤的现在特别多啊，他也是肚子胀也不舒服的啊。但后来我们他慢慢的有时候用了大柴胡汤以后，慢慢体质在改变到什么，有可能变得寒热促长了，就慢慢会可以用于什么，我们常规的用半夏泻心汤、甘草泻心汤或生姜泻心汤，这就是寒热促长的几个方啊，柴胡桂枝干姜汤啊，半夏泻心汤和乌梅丸大温脾汤。其实我临床常用的比较多的就是柴胡桂枝干姜汤，还有是半夏泻心汤、乌梅丸啊、温脾汤或者温脾丸啊。温脾丸的话，其实我用的多用于就是糖尿病的病人中啊，乌梅丸也是个治疗很多半夏泻心汤没效果的啊。后来那个半夏泻心汤在我临床中还是胃肠病的第一方，因为之前我觉得之前我认为治胃脾病一定要加理气药，后来我慢慢的发现，在最近临床中有发现，用了半夏泻心汤以后，很多病人他会告诉我，吃了这个半夏泻心汤，我肚子不胀了，还感觉放屁了，感觉自己感觉肚子感动起来了。其实我们半夏泻心汤很多是用于什么肠偶尔肠鸣是吧？心下脾硬，就有可能会大便次数多的，有时大便有时他吃药以后上腹部感觉很通畅，所以我临床中发现，其实有很多毛病其实就是原方就行了。其实这就是我们黄黄老师一直在强调的就是用经方用原方或者原方原量啊。其实，在你的临床以后才发现，经方真的很美啊。其实有很多我们觉得认为啊这个要加药，那个加上去，那个加上去，其实有的东西其实不用加。还有是寒的，那就是我刚才讲的就是人参汤或者桂枝仁汤，或者理中丸或者茯苓饮。茯苓其实四君子汤其实是源自于，就是我个人源自于茯苓饮啊，或者厚朴生姜甘草人参汤。这个方呢其实太阴病方里面的这个方，其实是可以说是我们后世的行气导致的，我是鼻祖方。我觉得用了这个方以后，很多人觉得胀了，就是用这个加理气药。其实这个在它是属于寒，我把它归结于寒里面的脾胃寒的那种。这个这个归纳是我自己个人的一个理解啊，可能大家是如果有不足之处啊，请大家那个指点。那个最后呢，我那用一首那个李宗智的一个《医宗必读》里面一首诗啊，健痰修自痰，健血修自血，无汗不发汗，有热莫攻热，产生勿耗气，遗精勿摄泄，明德克中去，方识医中节。那我后面加了一个健脾勿理气，治病求寒热。我觉得脾胃病就是可能从寒热就会有非常效果大家可以去临床验证一下啊。今天我的报告到这里，谢谢大家。好的，刚才王斌医生呢，就自己的临床经验啊，从寒热立论啊，寒热立论治疗这个胃脾病啊，也就是我们的胃肠道疾病，说了自己的一些见解，大家可以接下来呢进行一些讨论啊，在我们私底下。接下来呢是我们的吴斌医生，也是我们中山医院的这个经方的青年才俊，他呢给大家带来的是桂枝加芍药大黄汤临床应用，他同样是我们中山医院经方门诊的这个骨干医生，长期专注于中医经方的这个临床使用，尤其在心血管疾病中的应用。好，我们欢迎他。
各位专家、各位同道啊、各位前辈，还有我们好多我们这个附属医院的学员，那么今天已经很晚，那么大家对经方的热情呢还是很大啊。那么我今天呢分享的呢是桂枝加大黄汤的这个临床应用的一个案例。那么桂枝加大黄汤呢，是应该是桂枝类方啊。今天我们看了很多专家已经介绍了很多麻黄类方啊。那么我们对经方的研究学习应用啊，我们看了今天很多专家啊给我们讲的，应该是大受启发啊。有童小林院士的从这个精准用药啊，去一个药走一个脏一个腑，针对一个病，这是一种研究方式。还有黄世沛啊老先生。啊，对麻黄的这个大尺度的应用，包括我们原来李可老先生对附子的应用，这是对经方的一种不同的探索。啊，麻黄可以5克到30克，我想很多我们在座的各位，可能是第一次听到啊，可以用这么大的这个范围，甚至不止。那同院士的这个精准用药啊，那么虽然这种理论呢，古代医生就有，那么特别。跟这个时代结合起来，特别像我们这个靶向用药，还有罗绍坤老先生啊，对经方的理解，他怎么产生的，是一个原始朴素的一种思维，让我们更好的去理解为什么这个桂枝汤里会有大枣，为什么有甘草，啊，为什么他们放到一起，病了吃了以后病好了，而且不良反应副作用比较小，啊，都可以让我们产生很多的思考。那么这个桂枝加大黄汤呢，出自《伤寒论》的这个279条啊。这个条文呢是本太阳病，医反下肢，因而腹满食痛者属太阴啊。桂枝加芍药汤主治，大食痛者桂枝加大黄汤主治。这个条文非常简单啊，语言非常浓缩，这呢也是我们读《伤寒论》的难点。特别我们现在人这个医古文的水平不是很好，所以我们这个学习中医的难度是越来越大。那本太阳病，那我们想到这个太阳病的概念啊，这脉浮啊、头项降痛啊，这些基本特点。那么一反下肢，也就是说在太阳病的这个阶段，经过了物质，这个物质呢是用下啊，包括我今天刚好碰到周末门诊啊，我们医院一个同事。早上很早来看病，他来挂号，然后对我说："这个声音发不出来。"我一听声音感冒了，声音发不出来，我就很有经验。为什么？我说："你是不是吃错药了？"啊，吃错药啊，医务人员吃错药了，很常见。为什么呢？啊，因为我们感冒啊，现在这几个啊，往往是什么呢？风寒感冒为主。风寒感冒，大家一般就不吃西药。哎，感冒嘛，病毒感冒。或者大家喜欢选择中成药啊，这个选择概率是很好啊，大家也喜欢用中成药，认为什么呢？中药副作用小啊，但是呢，往往吃错药。为什么吃错药？风寒感冒吃了什么呢？他吃了青开灵啊。我说吃错药了，我说你是不是吃了青开灵、清热灵？他说吃了青开灵，所以第二天今天来看，一句话都说不出来啊，整个喉咙闭牢了，外寒闭阻。啊，然后呢，我给他开了一副葛根汤，我说回去马上吃上。这个情况非常多，啊，那么在古代其实也有这个情况，啊，我们古代治病，啊，医生治病就是汗吐下，啊，汗法感冒用汗法，啊，这个食积用吐法下法，还有某些腹部的疾病用下法，在这里呢，医反下肢，啊，那么医当然是医生治疗了。啊，反下肢说明这个治疗方法是不对的。那么这个太阳病物质了以后呢，出现什么呢？腹满食痛，肚子满，偶尔会痛啊。他说属太阴，那腹部是太阴病，因为他的症状啊、体征啊，主要局限在腹部了，而不是主要在身痛、关节痛这些情况上啊。那么桂枝加芍药汤主治，大食痛者。桂枝加大黄汤主治，啊，大食痛，这个大食痛呢，其实是不好理解的，啊，这个大是什么？是肚子胀吗？
有可能啊。那么这个实呢，是巨案是实还是身体壮士是实啊？有时候我们对条文的理解就会碰到这种困惑啊。伤害人的条文是这么写的，但是我们脑子里没有这样的病例，所以黄黄老师，这是我们的望者的一种，就是望而知之谓之神啊，看过去这个人具备什么特点，然后与我们的经方联系起来啊，他的这个体质，他这个特点适合用什么方。那么桂枝加大黄汤呢，就是用在那个情况，但是这里的条文并没有告诉我们，哎，这个人是怎样子的。也就是说，针对当时这个疾病来说，这个体质的特点可能不是那么重要，因为感冒谁都会得。那么如果碰到一个治疗水平不是很高的医生，他给你误用了下法，那么这个病人就可能出现这个情况，无论他是胖的、瘦的、高的、矮的，都有可能出现类似的情况。但是这个类似的情况呢，恰恰可以用这张方来治疗啊。我们罗孝坤老先生就说，这个原始的一个思维，原始理性的思维啊，就是这个情况我用这个方就很好使啊。我们在经常用经方的时候，会发现我用脏腑辩证的时候去解释非常难解释。比如说这个典型的桂枝加芍药汤，桂枝加大黄汤啊，我不知道用脏腑去解释啊，脏腑辨病去解释哪个病机比较好，是肝郁脾虚吗？是胃强脾弱吗？是肝脾不调吗？我不知道在座各位有没有好的答案啊，那么可以跟我们一起来分享。那么这个方的特点呢，就是在桂枝汤的基础上加上了芍药和大黄。芍药呢是原来就有，增加了量。桂枝加芍药汤呢，主要可以用在治疗腹痛的啊，这个腹痛呢可以是有太阳病，也可以是没有太阳病。而我们现在中医内科接诊的病人啊，一般的急性病比较少，慢性病比较多。那么大黄呢用的是二两，这个量呢并不大啊，所以就六味药。它跟这个建中汤的区别呢是没有饴糖啊，建中汤呢也没有大黄啊。建中汤呢我们认为是偏于补虚的建中嘛，但是这个建中汤和理中又完全不一样啊。我们这理中汤可能是怕冷的，腹泻手脚冰冷的啊，而建中汤呢却不是这样子，是一种慢性疲劳状态，手足烦热，咽干口燥，还容易什么各类出血、鼻衄、津衄。所以说呀，同样作用在中焦部位，但是两个方的立法用药完全不一样啊。这些都非常引起我们一些思考，哎，这个经方如果用脏腑的理论去解释好像非常难解释啊。那么为了理解这个条文，我们还是先从这个伤寒论体系里面去找条文，找依据啊，我们怎么来理解这个条文。那么我们找了金匮的一些理论依据，比如说在金匮里啊，浮满寒疝素食病里面啊，这篇讲了，病者浮满，按之不痛为虚啊，痛者为实。我们在学中医诊断学的时候就知道，这个按的是据按的是实啊，喜按的是虚。这个时候我们根本就不用考虑这个人，无论他是200斤还是50斤，无论他是3岁还是90岁，也就是说他具备这个按压的特点，我们就认为他是虚或实。当然这个虚实是局部的病位，他的病性是虚实，跟整个人还是两个概念。也就是说我们对人的治疗诊疗过程中涉及到一个人和一个病这两个概念，对这个病来说，这个病位这个病灶它是虚实，我们通过什么来判断呢？喜按和惧按啊。如果是实的就可下实，也就是这个实才是真正的应用下法的一个指针啊。舌黄为下者，下之黄自去啊，也就是这类患者可能是舌头是黄的，苔是黄的啊，但不是所有的苔黄的人都可以下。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膏肓季节到了啊，很多这个患者说来调一下吃膏肓，一伸舌头苔黄腻的，大便是稀黏的啊。我们常说患者有时候都知道，医生说我这个是湿热啊，湿气特别重啊，但是我每天吃绿豆吃米仁它就是不好啊。为什么不好呢啊？
因为它吃的都是凉药啊，清湿热有时候比较好，有时候单纯是湿效果就不好。啊，我们在给西学中讲课的学员也经常啊，这个学员都是高年资的西医啊，他们也很信中医啊，特别年资越高的对中医兴趣越大啊，因为他们对自己所研究的领域，现代学领域啊，他知道现代领域专病的一个边界，也就是这个病目前的最高的医疗水平啊，治疗手段，他知道他的边界。那么有时候他想用传统医学的方法来解决，所以他们对西学中这时候听起来特别认真。他经常会问我这个一看舌头，老师讲过，诊断学讲过了，这个舌苔是厚腻的啊，是很重。那我吃每天吃绿豆，吃米仁，他说为什么湿还去不尽？啊，我说我们《金匮要略》里有句话叫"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合之"，啊，这句话很有意思，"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合之"，为什么不是热药？为什么不是凉药？啊，热药有时候一下用就伤筋了，就像有些人说我很凉，但我吃辣椒我拉肚子，啊，吃凉的我就拉肚子，吃热的也拉肚子，啊，有时候这个热是激荡啊，不会当去。那么金匮就提得很好啊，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合之，也就是说，在这个痰饮治疗过程中，我们不能太热，也不能太凉啊，因为我们讲脏腑的时候讲过，脾是什么？喜温。对吧？喜燥的，啊，恶湿的，啊，所以要用温药合剂。所以它的这个伤寒也好，金匮也好，定义定得非常准，就温药，它不说热药，啊，就温药。那么第二个呢，条文就是"腹满食减腹入故，此为寒，当与温药"，又是一个温药，也就是肚子胀啊。刚才我们的王医生也讲了，这个胃脾病啊，这个有很多的经验，比如说半夏心心汤，哎，不用理气药。用温药有时候就能好，当然有时候也是局限于我们对药理的一个理解。如果教材告诉我们半夏是一个理气药，那这个方用理气药是成立的。但是如果这个我们药理告诉我们半夏这个药是化痰药、和胃药，好像它就不是理气药啊。其实那张半夏心心汤是非常经典的治胃肠病的一个好方子，黄华老师认为是胃肠病的一个基础方啊。如果我们从现代医学的思维来理解，其中的黄芩、黄连相当于什么呢？其实解毒药相当于消炎药。我们知道这个杀幽门螺杆菌的时候，我们会有几联方法，会用什么？抗生素、益酸护胃啊，然后胃黏膜保护剂，甚至会用一些胃动力药。其实我们对号入座的话，这个半夏泻心汤它照样有这样子。黄连、黄芩是消炎药，相当于阿奇霉素啊、青霉素啊啊。那么半夏。生姜、和胃、胃动力药，啊，党参是健脾补气的，啊，强壮这个胃，增加它收缩力。那甘草、大枣呢？胃黏膜保护剂。也就是通过这个方，我们会发现，哎，它既有护胃的，又有益酸的，可能又有消炎的，啊，哎，这个方已经都盖都有。可能再加个大枣呢，又保护胃黏膜，又让这个药物的口感比较好，啊，因为黄连真的很苦。啊，现在有颗粒剂比较好。我有时候用三颗黄连，患者觉得苦，我用两颗，因为颗粒剂非常精准。啊，我自己尝试过用三颗黄连的时候，口感比较苦，但是我减到两颗的时候，我达到我能接受的程度，也就是口感相对来说好，能吃出苦味来。但是呢，这个口味啊稍微好一些，但是它一样有效。啊，除非这个人很舌头很红，有个失眠的患者就是女性，中青年女性，舌头很红。他给他用九颗黄连，我说苦不苦？他说还好，啊，这就是方和药比较对人的时候，它的口感比较好。有个皮肤病的患者啊，我给他用荆芥连翘汤这个方治疗皮肤病，好了以后啊，他说最近的药怎么这么苦？我说方没调过啊，啊，他开始吃出来其中的黄芩、黄柏、大黄这些苦味药的味道了。他一开始没感觉，都觉得很好。那么下面一条呢？暗治心下满痛者，此为实。当下之益大柴胡汤。也就是说，这个病位是什么呢？心下满痛啊，居按满痛，这是应用大柴胡汤的一个支撑。也就是说，也是要下，只是他的这个病灶的病位啊，是在箭突下啊。所以有时候我们经常
这个胃不舒服的患者，我肯定复诊需要诊一下，门诊也养成习惯了。但是我这个复诊呢，应该是简约版啊，正规的复诊啊是要躺平，那我呢让患者坐在这个椅子上或凳子上放松，然后呢由剑突下这个由上而下左右的去按压，看看有没有反馈啊。如果身体壮实的剑突下居按的啊，具备大柴胡汤体质的这些患者呢，就用大柴胡汤。无论他是泻肚的还是便秘的，即使这种患者是泻肚的，往往是大便黏腻的啊，黏马桶的，他有可下的指针。所以你看这个暗之心下蛮痛的紫微石当下之，他有没有说这个人腹泻，有没有说他便秘，他根本就不提，因为不需要提这个，因为无论是便秘还是腹泻，他都达到了应用这张方的指针啊。如果按便这个大便的稀不稀，干与不干，再去脏腑，再去理解它是要补啊还是要泻啊，问题好像很复杂。但是在经方的方正的对应情况下，我们一切就化简为繁了。就像一个是用的牛顿的经典力学，一个是用的爱因斯坦的智能方程，开始和结果。还有一条就是腹满不减，减不足言，当需下治，以大肠食汤。前面有腹满食减，后面有腹满不减，就是这腹胀啊持续不缓解，它也是个实证啊。这里呢就不写这个拒按喜按了，因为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被去按的，只要它主诉这个腹满不能缓解，持续性的，它也是个实证，也有可下的指针啊。那么对于这张方呢，我们还找了一些名家的理解，当然这些名家大部分是伤寒大家，比如说陈无己啊，他注解这个伤寒论啊是最早的啊，比较早的比较公认的一个版本。他说腹满食痛与桂枝汤宜解表啊，加芍药以合理，大食大满自可除下之，故加大黄以下大食。也就是说他对这张方的理解呢分两个部分，第一个是治表的桂枝汤啊，如果有腹部不舒服那么加芍药啊，这里不涉及肝不涉及脾啊，如果大满大食的加大黄。也就是说这个人得了感冒误治了，那么感冒还得治，因为可能还有鼻塞啊头痛啊稍许躯体的不舒服，然后呢肚子比较突出又胀又痛啊，这个有些疼痛拒按的，但是他这里没有说大便是干的还是稀的。那么瑜伽言啊，他上论篇里讲误下而腹满食痛则邪已入阴位，这个阴位呢他的理解是太阴，应该是入里了啊，所以呢属太阴啊，乃用桂枝汤解肌之法。还是强调啊，这个方是两个维度组成，一个是在表的维度，一个是在里的维度啊，大是大满啊，一种即下，也是这个理解。张自聪认为阴日腹满食痛是太阳之邪入于地土而脾络不通啊，他用脾络这个方法，其实也是勉强用这个脏腑的方法去解释。大食痛者乃腑会有余而不能去，也就是说啊，有腑会在。那么对于我们现在这个疾病来说，这个腑会可能是食积，也能可能是肠道的一些炎症。那么柯云博说若阴下之后腹大满大食痛是太阳转属阳明而未食啊，大食而痛是燥暑之征啊。桂枝加芍药汤即健中之方啊，桂枝加大黄即调胃之剂，也就是桂枝加大黄它像调胃承气汤，但是呢它是在此基础上有表啊。尤在经呢说腹满而未食痛而不胜者，桂枝加芍药啊，若大食大痛啊，邪气沉聚啊，以桂枝加大黄越邪线而去食之啊，一个越邪线一个去食之，也就是说一个要从表走一个从里走啊，还是两部分来解。所以呢各家最后我们给他小小总结一下，就是认为桂枝加大黄是什么呢，表里通气啊，这个物药是方寒啊，前南中博这个日本的汉方学家他说是温下之主剂，我们还知道这个大黄附子气清汤啊，
它是温下剂，但他认为这个方是温下之主剂。大黄不是细辛药之心下这个偏痛的发热的脉沉弦，而它不一样。所以呢，大食痛认为是什么？胃食。当然这个胃啊，不仅仅局限在我们现代医学这个胃，而是整个腹部。那么桂枝加大黄汤呢，现在应用在消化系统、神经系统啊、骨骼系统、传染病、妇科等等，主要呢是应用在一些有疼痛的情况下啊，也就有疼痛的情况下，这段方子的应用机会都很多啊。疼痛可能是躯体的，就像一个桂枝汤的应用啊。那么特别是腹部的疼痛、肠部的炎症啊、胃肠道的疾病属于实的，那么这张方都有应用的机会。那么接下来我通过两个案例呢，来简单的跟大家汇报一下啊。那么这是一个女性病啊，女性，她是腹痛腹泻，这个血便两月来看病，啊，在外院的诊断的是溃疡性结肠炎，啊，这个病人也挺有意思，她原来是带儿子来看病的，泛发性湿疹，全身湿疹很厉害，从这个喝奶的时候就开始，然后在我这里治了9个月还是1年左右啊，这个全治好了。然后呢，他说我自己也有问题，不知道能不能看，啊，因为我是心血管科的。今天我讲了两个是消化病例啊，这足以说明我们这个应用啊，经方的应用根本就不限什么科室啊，包括很多的这个局例啊。那么他说这个自己有肠炎，好长时间了，老是不好啊，在这一呢诊断，这个是溃结，然后呢开始治疗。用美沙拉嗪、口服塞肛，门诊治住院门诊治了3到4周，效果不理想，腹痛、脓血便持续存在，啊，然后呢开始出现贫血，血色素开始下降，加用调节肠道这个菌群的药物还是不理想，朋友这个就来我这里看病了。那么刚来的时候呢？他就是腹痛人有啊，血便次数虽然没原来急的时候那么多，每天1到2次，但排便的时候疼痛比较明显啊，腹胀乏力，胃寒盗汗，面色黄白，为什么？因为有点贫血啊，原来血色素是100几106还是116啊，来我那看的时候是9.7了啊，就快97了几乎。胃口不是很好，睡眠呢还可以。那么它在茶体上面，舌脉呢是舌淡胖苔白的，啊，脉的是沉弦的。那么腹部的一个茶体，啊，全腹呢是软的，哎，这是个虚象。但是呢有压痛，而且没有反跳痛，在结肠的皮曲部位啊，啊，这个这样结肠皮曲部位压痛特别明显，啊，在肠镜做出来的时候，那里也是最重的。那么结合这些体征，啊。腹痛居案是什么？属实。好，桂枝加大黄汤，因为有贫血，我联合了这个当归黄芪啊，这个当归补血汤啊，胃口不好，有点腹胀，加了党参、厚朴啊，就这么方啊。当时第一周来看的时候，他还在吃美沙拉嗪，但是吃了以后啊，一周以后呢，他确实效果挺好。啊，就是原来吃西药美沙拉嗪塞肛口服的时候，从来没有肚子这么舒服过。然后他说，要不把西药停了，啊，要不把西药停了，我们试试看。啊，一开始因为这个溃疡性结肠炎，我是心血管科的，我也没治过。啊，第一次接诊，我只是用经方的辨证方证去给他应用这种方子，那么结果效果还可以，啊，那么我说试试看，不行我们的西药加回去。好，之后。就是在这张方子加减基础上，有时候睡眠不好啦，有时候肚子有点胀啦，但是桂枝加大黄汤从始到终都没有停过，一直用这张方子进行加减，连续治疗了半年多，复查了个肠镜，啊，我不知道这里清不清楚啊。第一张肠镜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糜烂充血非常严重，啊，糜烂充血非常严重。那么半年以后复查了个肠镜，啊，医生也表示很惊奇啊。因为这些免疫性疾病是不可治愈的吧，啊，那么，哎，效果挺好，啊，那么这个病例是18年的病例，啊，
最近我觉得这个案子挺好，我想把它写成 case， 然后进行随访。那么4年了，这个患者都挺好，没有再次因为腹痛腹泻，因为我们消化科的医生说这个病要反复的，1年2年容易反复的。他说在动员，我要不要再给他做个肠镜？我说患者都好了，人家不会再去做肠镜。也就是说，经过4年的随访，这个稳定性是可以的，啊，也没有说我中药停了半年他就再发了，没有。啊，这是这个案例。第二个案例呢，是最近刚刚手指的，在我们科的病房。啊，这是一个90岁、91岁的老人家，啊，慢性心功能不全、房颤，啊，那么还有个乳腺恶性肿瘤的病史，所以一直进行化疗，因为他没有手术的这个机会，啊，身体也吃不消，所以一直化疗。化疗以后啊，其实问题挺多的，对心脏的毒副作用，就经常容易发心衰，然后。经常的泌尿系的感染，然后还有个问题就是非常容易出现肚子胀，胀满的厉害。一开始我们通过改善心衰的改善心功的方式去治疗，但是效果不好啊，心衰指标 BNP 下来了，但是这个腹胀还是很明显啊，这不是单纯的心源性肝郁血导致的腹胀，这个胃纳下降。我也用过很多方法啊，虽然这里举了桂枝加大黄汤，但我之前用过果姜半甘人参汤、一公散、六君子、补中益气汤都失败，或者效果不明显，肚子还是鼓鼓的。我们还结合了针刺啊，我们这个针灸医生啊，这个我们可以打针灸配合益气汤，但是有时候不还是不好。这个情况好几个月了啊，前段时间我看这个老人家挺虚弱的，腹部鼓鼓的，但是按时是柔软的，压痛呢不是很明显，但是持续的胀。这个案例是个持续的胀，它一直胀在那里。好，那我还是用这张方子，考虑到体弱，加了川椒、人参，就是有一个大煎中汤的意思啊。因为大煎中汤对肠鸣音比较活跃的肠比较活跃的这个蠕动的这个治疗挺好。那么开了三副药，但是因为老年人胃口弱，整体情况比较差，那么每天吃一包，开了颗粒剂。然后这是他治疗前后的，也就六天功夫这个腹部的变化。第一张图呢是吃药之前的，这个鼓鼓的，看看这个肚子啊，这个患者的体型是瘦小的，啊90多岁，但是这个肚子一看就很难受，肚子胀成这个样子，啊六天以后啊，再看瘪掉了，啊原来婆家半甘汤我用了厚朴，大量的厚朴18，啊或者更多，效果不行，啊也就是刚才王医生说的。这个用行气药好像不好使，啊，那么用这个桂枝加大黄汤啊加味，哎，肚子瘪掉了，舒服了，大便也通了啊。他这个呢，大便是不通的，2天1次排便费劲，而刚才那个溃疡性结肠炎的患者呢，是排便是费劲的，脓血便的，也就是一个是腹泻的，一个是便秘的，啊，一个是聚案的，一个是补的。啊，我觉得这两个案例呢有一定的代表性，所以跟大家一起来交流分享，啊，可能呢会引起更多的一些想法。哎，这个我到底是怎么治好的？脏腑病机是怎么来解释的？啊，我个人解释不好，我只是用我的方证对应上了去治疗。啊，那么这两个案例呢，其实是我们用经方过程中两个典型的，又是大海里捞针啊，因为。很多案例，包括在座各位肯定有很多的案例啊，但是呢我们想通过这种分享来告诉大家经方在实践过程中能解决一些问题。好，那么我的讲呢就到这里啊，谢谢各位。好的，吴斌医生呢对自己使用这个桂枝类方的太阴篇的有关桂枝加芍药汤、桂枝加大黄汤的这个临床使用呢，前前后后呢，讲的是非常清楚，而且这两个案例说实话有影像，看起来也是比较有意思啊，大家私下你也可以进行探讨。最后呢，我们请我们的张卫星主任啊，张卫星主任呢是主任中医师啊，第三批的全国优秀中医临床人才。是我们医院的这个中医内科教研室的主任啊，临床
和理论的功底都是非常扎实的啊，非常扎实的。那么介绍我就不多说了，他给我们带来的题目是《小青龙汤解毒及临床治验》，大家欢迎。已经很迟了哈，大家非常辛苦啊。那么实际上我知道在座的都有很多都是经方的高手，那么我自己呢就是对小青龙汤的使用有一点体会，在这里呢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希望能对大家有启发。小青龙汤是张名方，由在经说是散寒专饮之神剂。然后我在高鉴中的读方与用方上看到这样一句话，说青龙为神物，最难驾驭。后来我看看那个瑜伽人的一门法律呢，没看到这句话啊。那么我认为呢，小青龙汤的条文呢一共是五条半，在伤寒论和金匮要略里面。第四十条，这个条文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读了哈。四十条、四十一条，然后是金匮要略的，这里我把它当作两条啊。还有呢，就是金匮要略在非痿非痈咳嗽病篇有一条，再就是妇人杂病篇有一条啊。这个然后小青龙加石膏汤，我把它当作半条啊，是个加减方。那么我们看看小青龙汤的剂量。组成哈就八味药，那么麻、芍、辛、姜、草，然后桂都是商量，然后呢五味子半生半夏半生。按照郝望商的说法，这两个是 15.625 克，那五味子一升呢大概是50克，半夏一升130克。然后我们看医学上至今陈修元的剂量呢，它是这样子的，就是麻芍、姜、草、桂这里都是艾钱是6克，半夏是9克，五味子一钱3克啊，细辛8分啊。那细辛量呢就是陈修元用的比较少，那么李时珍的细心不过前大家都知道指的是散剂啊。那么陈修元也许受到了李时珍的影响啊，那么他用了八分。那我们现在知道这个细心的毒性是黄铜米，而这个米大家都知道它是容易挥发的，煎煮时间稍微长一点，那么它的毒性就将大大降低。一般呢我假如说都会让病人煎的话，我教他煎45分钟。然后呢就是细辛啊，一定是要我认为呢是要跟五味子一起用的啊，因为细辛是温通解散啊，配五味子是收敛呢，可以减轻的它的毒性。那么我碰那个病人，他们之前的医生给他用小青龙汤的时候，他没有用五味子，病人呢就是五克的颗粒剂的细辛，病人有心悸。后来呢再找我看的时候，加了五味子以后呢，我用了6克，病人他说没有心悸的感觉。所以我用小青龙汤呢一般呢就是针我们重症心法，寒饮较重的时候，我们细辛的用量呢就是跟麻桂、芍、姜、草的剂量基本是相同的。金方家运铁桥就认为无味子呢它兼治细心不可不用，水饮很重的舌苔甚至就是水滑的，我有时候无味子呢可能就量少一点啊，但一定要用。另外当归四逆汤它细心是3两，大黄附子汤细心是2两，方中没有无味子，我会用量呢就少一点，而且假如病人自煎的话，我让他久煎。当然小青龙汤使用呢就是也有用的极轻的，就是我们的宁波的金方家范文甫啊。
他在这个阴哑啊，因为伤风导致的阴哑，他用的剂量呢是桂枝0.9，白芍0.9，甘草0.9，就是就半夏9克，其他药都是0.9克啊，而且是开水泡服。那么，当然它的理论依据就是阴气清而阳滋，或者说治上焦如雨，非清不举，用量都很轻，而且疗效非常好。当然也有用大剂量，而且需要加附子的。常云府呢，他就有一个病人，他用常规的剂量的小青龙汤，我们姑且说他是常规剂量。他说无汗恶寒如故，然后呢，他麻黄原来3钱加到5钱，然后细辛1钱呢，细辛2钱呢，再加1钱是3钱，外加杏仁10钱。当然这个是常云府的那个书上写，但他没有具体的写后面的预后啊。但我认为他这样写肯定是疗效后来就达到目的了。那我自己呢，治疗了一个女性病人，48岁啊，因为这个病案是个回忆录，我们医院的系统化，所以我就把这个回忆录跟大家汇报一下啊。这个病人呢，起于产后受寒。病历20多年，咳嗽症状受凉加重，卡痰清晰，面色晦暗，舌淡带紫，苔白水滑，脉沉细弦。那么前面的医生用苓桂疏肝汤等治疗，也用过艾陈汤啊，有小效，但终究不明显。我给他用了那个小青龙加附子汤，当时麻黄6克，桂枝10克，炒白芍10克，干姜10克，细辛6克，五味子10克。姜半夏15，附子10克，炒甘草10克啊。这个病人呢，就是服药第一天呢，他咳嗽是加剧的，频频作咳，但是每次咳嗽都有较多的清晰泡沫样痰，痰出以后呢，他感到舒适。他说一天咳下来，他说他咳嗽了的稀痰呢，大概有1热水瓶之多，嗯。然后第二天出现腹泻。第一次泻下的是鼻涕样的大便，后来呢就是水样便，一天泻了10多次。但病人觉得这样一泻以后，然后前面呢咳了这么多痰饮以后呢，就全身非常舒服，就病呢马上就进入坦途了。嗯，那么我们说小青龙汤本来是止咳止痢的药啊，那么为驱久服之痰饮呢，变身为助咳通下之剂啊。经方确实是非常神奇，因为我后面还有个病人也碰到了这样的情况，所以小青龙汤的剂量，我认为可以这样理解：对于心病或病位在咽喉者，若使用小青龙汤，则需要效仿范文甫来用清剂啊，或者泡服；而对于久咳、含饮生服。久积不去者，则非使用重剂小青龙汤，或加附子振奋阳气。那么我们说加了附子，这个方子里面就有麻心附子汤，我认为是可以深入少阴，帮沉寒呢排出来的。那么小青龙汤就是它的条文主要是讲的心下啊，伤寒表不解，心下有水气。那么我们说，从条文的字面理解，小青龙汤正是外有风寒数表，而心下有水气。那么外有风寒，我们都就非常直观哈。那么心下有水气的心下，我们说该如何认识呢？仲景所说的心下，我们说一般指的就是胃脘部啊。那么，在《伤寒论》和《金匮要略》2书中呢，没有"胃脘"这个词汇的。后世医家呢，大多认同了心下即胃脘。那我们看看尤再金怎么说：“以鱼观之，仲景所云心下者，正胃之胃；所云胃中者，正大小肠之胃。”那么这里呢，我们说有个应该有，我们《伤寒论》里面有一句这样的话，就是"胃中有少时三四枚啊。"那以前我们老师说西医嘲笑我们说，哎呀，胃里面这怎么会有大便啊？当然，他们对我们中医的理解，因为
就是我们说隔行如隔山，我们就不理他了。那么高学三他说心下者，心之下未往及往外之总名啊。又注条文先呕却可者，此为欲解，先可却呕者为水停心下，此属隐家。然后他的注解说呕属未往有寒，那么应该说心下在高学三认为是未往。那我们再就是读几条条文，我们就小陷胸病正在心下安止则痛，脉浮滑者小陷胸汤，从心下至少乎硬脉而痛，大陷胸汤气愤心下间大罗盘边罗悬杯水饮所作。从这些条文都可以知道，我们说仲景说的心下它指的就是未往的部位啊。那我们看看小青龙汤病机的水气啊。水气的概念啊，方有直说水气是水饮啊，是饮。然后清代一家张志聪他说在天为寒，在地为水，水气即寒水之气而无形者啊，他就把它理解成一种无形的寒气。那么我们经方家刘祝周他说他在他的伤寒论十四讲里面他说水止其形，寒止其气，饮止其邪，两者相应故不能加以分隔。水气的概念应该是既有水饮又有寒气，这样去理解则比较恰当。那么就是刘度周的说法水气就是寒饮。那么在他的伤寒论讲稿里面呢，他讲了水色水斑水气的一个东西，我给大家读一下吧哈。根据临床经验，凡内有寒饮而造成喘咳的病人常有下述表现。水寒遇阳气，则面色多见青色或泥黑之色，或下眼睑处出现青暗之色，谓之水色。寒饮主治啊，其实这些呢，我在临床上都留有照片。这次呢，有点紧张，没有把它就是加进来哈。他说，寒饮主治因为气血运行不利，则面部可出现对称性的湿数沉着，谓之水斑。水气停留于皮下，则见面部虚浮，眼睑青肿，谓之水气。水色水斑水气的出现是使用小青龙汤时的望诊依据啊。这里呢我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现在大家不是都劝病人多喝水吗啊。我们说所谓养生家啊，一天要说1500到2000毫升水啊。然后呢我可以看到临床上很多女性病人啊脸上都长着斑了啊。我说你这是水斑啊，是水喝多了啊。我说不妨这样理解啊，你身上湿气太重了啊，湿气太重，这个你的皮肤发霉了。确实呢，我们说我们要告诉病人啊，我们中医是水是不能多喝的。仲景有小小于饮之的提法，然后呢，我们又说，脾喜燥恶湿啊，水喝多了要伤脾的。我们说它不是鲜花啊。你水喝多了它要让你补胃啊。另外呢 这类病人多见悬脉与水滑舌苔，小青龙汤症的咳嗽是寒饮涉肺所致，往往咳而多痰，而且这种寒饮之痰具有以下特点：一是咳吐大量白色泡沫样痰落地成水，或是咳吐冷痰自觉痰凉如粉，糖色是淡青样半透明，连续不断。我们黄黄老师他说这个糖呢是吐到沙上泥土上它会渗进去的啊。那么这两个呢是这个病人呢是个喘哮喘的病人啊，他这个人特别喜欢喝水，而且呢又特别喜欢洗澡，一天两次的澡，每天要喝很多水啊。这个人呢是胸骨后的疼痛啊，然后经常呢要放吐清水反酸，他也是水喝多了啊。这个病人呢，我说你水已经满上来了，当然我用的都是小青龙汤，都两个病人呢后来都基本好了啊。当然强调他们一定要少喝水，少洗澡。
那么水气胃病的特点，它是变动不居。这个刘度洲在他的《伤寒论讲稿》里面说，由于水寒之邪为患，多变动不居。那我们看看《金匮要略》的条文，诗饮何以为宜？诗曰：其人素盛精瘦，水走常见，历历有声，谓之痰饮。饮后水流在胁下，磕头饮痛，谓之悬饮。饮水流行，归于四肢，当汗出而不汗出，身体疼重，谓之溢饮。咳逆一息，胆气不得卧，其形如肿，谓之滋饮。我们说仲景用走、流、悬、溢、滋等动词描述水饮的治病特点，给我们的提示是：水饮为病，以其清晰，可在体内流走，或肠间，或胁下，或四肢，或胸肺。当然可以上入于脑而作眩。这里呢，我跟你说，跟大家说啊，我平时经常看到很多很多喝水很多的病人，他会有眩晕啊。我说你脑子进水了，我用503啊。总之呢，凡水所行之处，皆得而病之也。然后金方家胡锡书还说，怪病当问水啊。大家有兴趣的时候，经常在临床上看看很多湿气重的病人，有些水饮为病的人，问问他是不是多喝了水啊？水喝了真的是非常多的一个疾病会出现啊。我们说生命是火，水是要灭火的啊。那么水气的成因，首先是外感风寒。仲景的行文可以知道哈，伤寒表不解，心下有水气，伤寒心下有水气，然后林书邪气脏腑并行，又说行寒寒饮则伤肺啊，这个很重要啊。我们说因为时代的变迁哈，在我们就是一度肺结核的流行，使我们都看到的是肺阴的亏虚，但是我们在肺结核流行的之前，我们在应该说唐之前吧，唐代之前，大家都认同行寒寒饮之伤肺。而现在呢，我们说现代科学发展了啊，我们大家有空调，有冷气，然后呢有冰镇的饮料啊，然后我们说咳嗽在夏天经常要用到小青龙汤，甚至小青龙加附子汤，甚至大青龙汤啊。然后就是阳虚体质啊，我们那个高学生他说了啊，伏饮之由来大概起于肾及脾肺之脏阳衰冷，所以我们治疗水饮呢，都是要以温药合之的啊。这个温药呢，我们说要理解为主要是扶阳。当代医家蓝雪峰在《蓝氏方剂学》中用重化理论解释大小青龙汤的病机啊。那么大青龙汤是乃自太阳从标气啊郁而化热，本方是从太阳本气寒水郁而化水。另外呢，就是过度饮水，这里我就不大展开了，因为我们说啊，胃之受纳，脾之散精，肺之通调，膀胱之气化啊。我在临床上碰到很多水喝多的人，假如说胃伤胃了，他就是胃脾食欲不振啊，然后伤脾了，就是大便拉稀，当然很多都会引起便秘的啊。大家我们说西医人呢，有时候我会说，怎么说呢？西方人啊，我们说，他说喝大便闭结要多喝水啊，这是因为他们没想到的是。我们说我们水喝进去，它要消耗我们的能量。我们能看到我们天上有云，天上有雨，是水跑到天上去吗？不是的，它背后是有太阳能。我们显微镜下能够看到水的一些代谢，实际上是因为背后有能量在起作用。可是西医他们不懂得，或者他们的脑子他是不是故意把这个能量给忽视掉，显微镜看不到就没了啊。因此呢，我们说很多什么血尿酸高要多喝水。那血尿酸高，我们中医说脾虚湿热吧，那脾喜燥恶湿，你还能多喝水吗？啊，还有结石啊，我们都是肾不气化啊，
那你水能把这个结石冲出去吗？啊，都是我们说都是不用脑子的思维方式啊。我们的水液代谢它要消耗我们的能量啊，然后位置也就中医说消耗我们的阳气，造成了我们一个虚寒体质，然后呢变成水饮啊。还有饮食生冷，那么素问可论说，其寒饮食入胃，从肺脉上至于肺，则肺寒；肺寒则外内合，邪阴而克之，是为肺咳啊。就是说，行寒寒饮则伤肺，寒饮食入胃，在我们《金匮要》里有痰饮咳嗽并篇，所以在我们现今临床上，几乎大部分啊，应该说啊的咳嗽都是寒饮，而不是清肺热。养肺阴啊，这我们说前面我们的吴斌主任他说这个啊，一开始吃那个清开灵啊，这是冰敷其邪，让你的这个感冒变身感冒和咳嗽，而且呢千言不愈啊。那么关于心下有水气，伤寒论条文说伤寒表不竭，心下有水气，肝呕发热而咳，或咳或利或溢，或小便不利，少腹满，或喘着，小青龙汤主之啊。那《金匮要略》呢？啊，就是《医中经鉴》怎么解读呢？他说：“太阳之邪，若无水气，病治在精；若有水气，病必犯腑。病腑则膀胱之气化不行，上焦之水气失道。停上焦则或咳或喘或溢，停中焦则或咳或干呕或满，停下焦则小便不利，少腹满或下利。”凡水所行之处，皆得而病之也啊。也，然后他说，小青龙汤，外发太阳之表实，内上上焦之寒饮，就是几乎从头到脚，这个水饮为病，都是小青龙汤的适应症。也就是说，我们说，或许这个水气哈。我们前面说水心下就是胃脘，那么或许这个水气死于胃脘，但可因其流动之性而布上全身，故小青龙汤主治之水饮不限于心下，然后瑜伽人说，究竟大青龙汤升天而行云雨，小青龙汤鼓浪而奔沧海，治饮症必以小青龙汤为第一义也。那么看看小青龙汤的加减用药啊，他说若渴去半夏加瓜蒌根三两，若为痢去麻黄加饶花罗一鸡子熬令赤色，若溢者去麻黄加附子一枚泡，若小便不利少腹满去麻黄加茯苓四两，若喘去麻黄加杏仁半升去皮煎。那么对于《伤寒论》和《金匮要略》书中啊方后的加减法呢，我们经方家胡锡树呢，他是持否定态度啊。胡锡树在他的《伤寒论》讲座里面有这样一段话，他说：“那么底下这个或以下，或有或无，不必管它，都要用小青龙汤。咱们这个书啊，每个方剂后面要有这个或呀，它都弄个加减方，这个是不对的啊。”所以呢，我向来也不这么用。你们看到后头林毅也注了，这恐非仲景义，他弄错了。你看我再找个说一下就知道，若可去半夏加瓜蒌根三两，这都是错的。他这个主症啊，他不是瓜蒌根治的，这个瓜蒌根治咳是一个燥咳，是津液虚那么一种咳，水不化气这个咳它不行。那我们说胡老呢是一家之言，陈修元他就说啊，故金匮以小青龙一方加减为五方，皆以行水为主也。寒者可加附子，热者可加石膏、大黄，湿者可加白术、茯苓，燥者可加天龙冬、麦芒冬、阿胶、玉竹、枇杷叶，下虚者可加黄芪、白术，痰多者可加桑柏皮、茯苓啊。他就把这个加减法都拓展开了啊。那么我想解读一下这个就是伤寒论条文里面的加减法。若可去半夏加瓜蒌根商量啊。那么个人认为水饮是水液不归正化，阴寒成饮，
水液不归正化，则津液生成自当不足。小青龙汤方中用白芍就有此意。陈修远认为，可加天冬、麦冬等品，也应该是津液之汤，则加天花粉未尝不可啊。其实呢，我们说，我们都知道脾主运化，我们的体内的津液哪里来？是脾运化而来。我们说我们用滋阴的药，你们说它能生津液吗？我觉得挺困难的。我们在《伤寒论》的白虎加人参汤里面呢，它就用白，我们知道热药伤阴啊，那用白虎汤呢清它的热，然后再加人参健脾，使这个脾呢能把喝进去的水变成津液啊。当我们体内有水饮的时候，我们要想到它背后存在的是津液的绝对不足，但是它的表象是有水饮啊。这个津液不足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小青龙汤里面有芍药，真武汤里面有白芍啊，然后我们又看到后世一家龙胆泻肛汤里面有当归和生地啊。当我们湿气重的时候，看到的是表象是湿气，而它背后的是津液是有不足的啊。当然我们治疗呢，我们就是要先化水饮温阳气啊。当我们阳气温起来了，我们的脾胃功能健旺了以后，自然能化生津液啊。我认为呢，我们中医呢就是方正对应呢，会让我们容易上手，也让我们呢就是治病呢，就是思维敏捷啊，很快。但我本人有这样的特点，我觉得什么东西还是要找到背后的理啊。这种理呢，我们要从《黄帝内经》里面去寻找啊。我觉得呢，虽然经方家有时候他会说，就是《黄帝内经》啊，就是跟我们的《伤寒论》我们是两个学派啊，认为是一个，就是《伤寒论》《金匮要略》与那个就是《神农本草经》哈，咱们还有那个《汤液经》，认为是一个学派啊，一个学术体系吧啊。但我觉得呢，就是能够在临床上能够把《黄帝内经》的理论跟《伤寒论》和《金匮要略》的理论整合在一块呢，也许可能拓展我们的经方的临床运用范围啊。那么我们说《伤寒论》条文，他说服汤以咳者，此寒去欲解也啊。那么我们说这是寒饮去了，是心燥伤阴嘛啊？也许不是，是津液不足的本来面目显露出来了啊。然后再说，他说若为力去麻黄加饶花罗衣鸡子熬令吃色啊。那这条条文呢最难让人理解啊。《金匮要略》呢就说，加饶花罗鸡子达熬令赤色，此必传血之物。盖本草饶花之就是一周经典的说法啊，即原花类啊，用之供水，其力甚峻，五分可令人下行数十次，其有治停饮之为力而用鸡子大则饶花者乎？适当改加茯苓四两。那么其实呢，就是我后来看到呢，就是我们现在在北京哈挺有名的，就是祖传名医啊，名中医胡天宝，他也是经方家他的啊，他说饶花乃赤实子，赤实子色赤，烧瓷器用之描花，所描之花为饶花。如此一切，我们说疑问都迎刃而解啊。原文罗衣鸡子而令赤色，赤实子为矿物类药，与仲景用石膏罗鸡子大描写手法是一致的啊。我们又用龙骨牡蛎呢，仲景他说要熬呢，实际上我们就是用火炖火烧啊，或者火炒的意思啊。那么也符合赤石子的加工方法。我们想，假如老花拿来这个熬的话呢，可能就不行了啊。那么赤石子能止痢，仲景赤石子与梁王桃花汤均用赤石子来止痢的。那么我们说医中经鉴将饶花认作原花呢，则罗衣鸡子熬等描述不通。文中呢小便不利加茯苓，而且呢后面有呢就是说
为利也用茯苓，就是这里小便不利加茯苓，后面也有小便不利加茯苓。那我们说，在我们仲景的真正是仲景的文章的话，这种行文就不符合我们仲景的一个行文精简的一个风格啊。当然了，我后来又看到何少奇啊，何少奇有一案，他在治疗水饮的时候，他是用摇花，就是用原花的啊。我们知道就是《伤寒论》，就是便秘有热解盘流啊，用承气汤。我也想这个水饮确实涌盛的时候，也许可能要用泻药，就像我前面那个病案一样，病人呢就是水饮很盛，用了这个小青龙加附子汤以后，病人是一天泻下将近20次啊，泻了这么多啊。那本身呢就是我们说因为他水饮，我现在平时在临床上碰到有的水饮盛的人啊，就是水喝的很多，大便非常干结的，我就用附子理中加五苓散，他吃了以后大便是拉稀的。我们都知道五苓散是利小便的，但是呢附子理中和五苓散用了以后呢，它能够气化，能够增强我们脾肾的动力，这样子呢大便就通出来了，而且呢把水也排出来了。也许呢就是我们说加原花也有它的道理所在。以前呢我也看那个王宇山的，就是那个那本什么书一下子就脑子短路了，反正他也一个腹泻的病人，他也是用那个就是孔弦丹哈啊，他就是认为是有中间肯定有东西停在这个肠子的就是旮旯角落里面啊，他非得要用泻下把这个泻掉，他的泻才会止掉啊。这个是大家看看是不是有道理哈。然后落喘去麻黄加杏仁半生，那么医学中中称细络说啊，特是医家治外感痰喘喜用麻黄，而以小青龙汤治外感之喘，转去麻黄加杏仁，恒令用者深疑，近见有张明登珠报医报而异其非者，以为即减去麻黄，将待何者以治外感之喘乎？不知神农本草经为桂枝能降气定喘也啊，曾以喘虽由于外感，一横坚因元气虚损不能固摄，麻黄虽能定喘，其得力之处在于泄肺，但取桂枝之降肺，更加性能能降肺兼能利痰去邪之品，以作为辅助啊，是以能稳重建功。那么这个落喘去麻黄加杏仁半生呢，我们看一般的喘呢，我们中医说认为都是重症啊。明代医家赵先可说，真元好省，喘出于肾气之上奔啊，乃气不归元也啊。所以有喘呢，我们特别老年人我们都要想到元气的好省。然后高建中啊，我们明天非常有幸啊，我们就是我们林院长邀请到高建中给大家讲课，我非常敬佩他啊。他在他的《临证全心与诊于静思》，从张仲景到李东垣一书中呢，有小青龙汤不可久服，多服恐拔肾根。那么拔肾根之药是不是麻黄啊？那么我们说小青龙汤症可用于急症之喘，咳喘亦可用于寒饮之久服者，而寒饮久服者因津水相生，可因肺病及肾，使肾元亏虚，则麻黄应当去除。又寒饮服肺呢，多见于老年患者，心血管系统多有异常，或高血压，或心率过快，恐用麻黄不妥啊。所以本人呢常采用去麻黄加杏仁之法使用小青龙汤，当然主要是针对老年人。然后呢又说水，他在金匮要略条文里面他说，水去呕子，其能行肿者加杏仁煮之，其症应纳麻黄，
以其人水病，故不纳之。若逆而纳之者，必绝。所以然者，以其人血虚，麻黄发其阳故也。那么我也碰到有个，就是有个水喝多的啊病人，他也手很麻啊，所以我在小青龙汤的时候呢，我就没用麻黄啊。就仲景呢，他说是有血虚，再就是若疫者，去麻黄加附子一枚泡啊。疫呢，我们一般来说，应该指的是恶逆。我想，仲景应该也是指的是恶逆啊。当然了，仲景他在后面呢，就是有呕吐力、呕吐下力，还有个约的那个条文啊，那个章节哈啊。那他对疫呢，就是他对恶逆呢，他是用约来称呼的啊。假如当作恶逆呢，我们说是久病见之却可惊啊，因为它大部分是肾元亏虚，所以呢，这个小青龙汤症见疫呢啊，是不是应当考虑肾元？当然，这个疫到底是嗳气还是恶逆，这个我们说大家去思考啊。假如说我们说是有因为元气亏虚、肾元亏虚引起的恶逆，那我们说麻黄自然也应该去掉，然后用附子温肾阳啊。再就是若小便不利，少腹满，去麻黄加茯苓，这个大家就好理解了，茯苓利小便啊，只要小便不利，茯苓是必用之药，在伤寒论里面啊，最主要的健脾利水就是白术和茯苓啊。好像讲的有点慢哈啊。那么关于小青龙汤加附子啊，近代经方家呢，曹寅甫、诸位局、吴佩衡、自传呢，都主张小青龙汤要加附子，麻黄呢或去或不去啊。那么高学山我们就更好解释，他是说这个水饮的由来就是肺脾肾三脏的阳气的衰冷，曾与伤焦之腑化虚寒，景岳全书说五脏之伤从必及肾，补饮之病其于阳虚易伤阳气，肾中阳气是人体阳气之根本啊，故小青龙汤加附子以温肾化气行神，乃是唐饮治本之法。那关于小青龙汤加石膏啊，我们说金匮要略里面有肺脏和上传烦躁而喘，这个加石膏。那么方证对应啊，药与症的对应呢，我们说日本是做的非常非常好的啊。我们说我们现在我们中国人是在方证和药证，我觉得主要在学日本啊。那么石膏呢，他说主治烦渴有烦躁啊，那么后世使用小青龙汤横加石膏者应该推张锡纯为罪。在医学中中参西录里面，张锡纯有这样的话说，平均小青龙汤之药性当以热论，他认为小青龙汤是偏热的啊。外感痰喘之症又有热者十之八九，是以余用小青龙汤三十余年，未尝一次不加生石膏。即所欲之症风毫不觉热，亦必加生石膏五六钱，使药性之凉热归于平均啊。那么也是他自己的临床经验啊。但是呢，高建中在他的毒方与用方里面呢，他就碰到一次好像是不该用石膏的。他说这个痰喘三十多年了啊，那么他处于小青龙汤方两剂，按张氏所论加石膏，患者第三日又至，言说服药后病情变化，当天服第一剂时，晚上周身憋胀难耐，一小不得眠，次欲服第二剂，至晚上周身汗出，顿觉全身舒畅，咳喘胸憋顿解而入眠，经热走来已不需歇息。然后他说他的思考是，小青龙汤治疗痰喘有结效，若方证对应可收肝饮之效，使用小青龙汤加石膏需慎重，上岸若不用石膏，也许一剂即可汗出喘平，若无运热加石膏可影响麻桂细辛等药的通阳出表。
那么仲景用石膏在于清热，多有烦渴不汗出，好像大青龙汤不汗出而烦躁，小青龙呢烦躁而喘，麻杏石甘汤的汗出而喘，总之要以有热，以石膏凉之啊。而且大青龙大小青龙汤用石膏呢量呢都是很小的啊。那么麻杏石甘汤的量可能会稍微大点嗯。而且呢我们要知道小青龙汤方正的形成多因为肺脾肾阳气的虚衰所以久病寒饮者呢用石膏要慎重，这个呢我在临床上呢也是有体会的啊。另外呢就是我们小青龙汤呢多用于治疗咳嗽首先呢我们看看黄帝内经，他说形寒寒饮之伤肺，以其两寒相感，中外皆伤，故气逆而上行，咳了啊。然后金匮要略唐寅咳嗽病篇给我们的提示是什么呢？咳嗽的前提它的病因是唐寅陈修元他说咳晕薄治咳嗽，无论冬夏不拘浅深，但是寒饮拒用小青龙汤多效，方中驱风散寒，解肌浊水，利肺暖肾，肺而除痰定喘，软外安内，各尽其妙。黄云月他的四圣心源咳嗽根源里面他说，凡咳嗽之症因于胃逆而肺寒，故仲景之咳必用干姜细辛。确实我们说现在在用空调在用冷气在喝冷饮的时候，我们要告诉大家，就是几乎大部分咳嗽都是肺寒基本方就是苓甘五味姜辛汤当然黄元月他是苓甘五味姜辛下汤姜辛下对就这几个药然后黄元月说了，咳症其薄之论，仲景之法不可易也。史新德这个还是我跟我们朋友分享给的我的一段文字他咳嗽卡痰清晰量多，用小青龙汤，如没有清晰泡沫痰如何用生舌水往下滴太阳下山时或受冷时咳嗽加重，洗热水澡减轻，喝热水减轻，大便稀痰受冷气时咽部有哽一感，就是或溢等用之那么高建中他说笔者在临床上使用小青龙汤治疗的病症以咳嗽最为多见，或为受寒而咳，或为饮冷或食冷而咳，或为久咳，或为反复咳嗽，或为冬季咳嗽，或为夜间咳嗽那么我们说我们现今临床呢受西医思维影响认为咳嗽是肺部有炎症，是炎症就用清热解毒之品，处方用药少不了黄芩、银花、连翘、野荞麦跟鱼腥草等，本应温肺而反清肺，违背了我们中医治寒以热的原则，防止咳嗽久炎不愈再就是现今养生要多饮水，大行其道，而且在夏天一边吹着冷气一边喝着冷饮或者什么冰啤酒是小青龙汤外寒内饮的关键病因夏天小青龙汤现在是非常常用，我们以前说冬月麻黄夏月香炉现在夏月香炉根本用不到，我们都要用麻黄，因为我们的现在的科技的进步，我们的人都生夏天都像是过在冬天里，甚至要用小青龙加附子汤这个也其实我们说伤寒论有这样一条条文，他说五月之时阳气在外，胃中虚冷我们不是说冬吃萝卜夏吃姜嘛，又说春夏养阳我们夏天让病人 让大家喝冷饮就是喝凉茶，告诉大家不符合我们中医治病的原则因为我们说夏天血液都分布在体表，我们胃肠道的血液是匮乏的是缺血的这时候呢你假如说吃冰炉寒饮冷的话呢，它势必使它的肠胃更伤，所以我们夏天可以看到很多人有胃痛，要吃不下饭，要拉肚子。
是因为我们夏天违背了我们中医认为的阳气在外，胃中虚的原则。我们要吃姜，多吃姜，要喝热水。这是我很多对脾胃虚寒的人跟他们反复强调，你夏天一定要喝热的。那我再给大家举几个案例啊。一个是晨起喷嚏，鼻流清涕近20年。这个人呢，20多年前因为便秘而仿的一秘方，说晨起饮冷水500毫升可以治疗便秘。试之果然便秘缓解，后又听闻每天晨起多饮水有益健康，那现在他们都是每天早上必定要喝一杯水的啊。而养成每天晨起这个人呢，他就喝了1500毫升，有时候温开水，有时是冷开水。近20年来，每晨起这喷嚏连连，流大量清水鼻涕，湿透整条毛巾。早上饮水后，清水鼻涕有加重，但早饭后则缓解，白天基本如常。并伴有腹泻，每天解大便4到5次，这些全服中西药治疗，症状减轻，但一直都缓解不了。那我认为这个人长期饮水多，耗伤了脾胃的阳气，不能运化水液，变身水饮，饮停心下啊。然后素问可论说，其寒饮是入胃，从肺脉向之，上至于肺，则肺寒；肺寒则外内合，且阴而克之，则为肺。这个人不是咳嗽，是鼻流清涕，但肺开窍于鼻啊。我们说肺里有寒，肺里有水饮，夜间平卧的时候，水呢就流到。就从肺脉就上来了，起着从鼻窍流出，那西医呢一直是把它当作变异性鼻炎，当然治疗没有成效啊。然后我们中医说鼻球诊断是符合的，但是呢它是寒饮，因为我们水饮是可以流走的，变动不居啊，这个刘度周说的。然后它有细泻，只是水走肠间，然后我给他温化水，用小青龙汤去了麻黄加附子。当时呢是考虑这个人呢有过甲亢病史，有个甲亢心，我所以有点担心没用麻黄。那么方子呢就这么几味药啊。然后就反复强调，从现在开始不喝水了。那么艾诊的时候呢是过了一个星期，病人跟我说，他说当天下午。回去的当天要配回去啊，下午2点钟的时候服前方第一煎，服后呢立即感到胃脘部胀闷不适，恶心欲吐，持续2小时后，患者开始出现较剧烈的呕吐，开始吐出胃内容物，继之吐出大量的清稀水糖涎，使稀水糖涎胃甜，共吐出半脸盆血。这是病人跟我说的啊。晚饭不食时而没有进食。第二，然后呢，他也觉得这个药太凶了，不敢再喝了啊，就这样吃了半剂啊。那第二天晨起，患者惊奇发现，持续20余年则晨起的喷嚏、鼻流、清涕症状已消失不见啊。因为小青龙加附子汤的药性之劣呢，而未加服药，并告知近6天晨起均无喷嚏及鼻流、清涕，而且呢。原来1天解4到5次的大便已经减为2次，基本成型。后来呢，我用玉屏风散跟桂枝加附子汤善后。那么我们看尤在金说，服饮之为物，随气升降，无处不到，或用于上，或积于中，或滞于下啊。各随其所知而为病，而其治法虽各有加减，药不出小青龙之一法。第二个案例就是小青龙加附子汤治愈难治性肺炎，反复咳嗽咳痰伴气急近1年，加重1周。患者1年前开始因受凉发作咳嗽，伴咽干咽痒不适，咳痰白黏，初求诊于中医，于中药呢养阴利咽、清肺化痰利法，症状反有加重，后被西医诊为肺部感染咽炎，收住院。咳嗽有缓解，但不能完全治愈，出院后病情又加重，然后再住院。如此呢1年来，患者呢已先后在我们浙江大学附属第二院以及我院呢共住院5次，均因西药抗感染或配合服用中药，中药立法呢离不开清肺解毒。1周前呢又因咳嗽咳痰加重伴气急，活动后加重呢来我们医院治疗。那么
诊断同期治疗呢，还是输液抗感染，抗感染效果不明显呢，就出院了，到我这里来完整啊。那么见到的是咳痰喘，咳嗽呢呈阵发性，实则咽痒欲咳，咳甚则咽干且痛，痰少色青如黏湿状，卡痰无力气喘，咳甚则尿失禁，咳嗽以夜间为甚，因时时咳而影响睡眠，乏力明显，汗多微寒，口干胃难差，食不知味，大便稀溏，热解四五次量少。那么体检虽天气炎热，但患者仍微寒而着后衣，消瘦明显，语声低切，面色暗而少华，神情悲戚，有欲哭之状，口唇微紫，舌淡带紫，苔白腻，略有水滑感，脉细弦且缩，胸廓呢扁平啊，两肺呢可闻及细丝如音。那这个病人呢，实际上他的先生陪在边上，他跟我说他已经好几次想跳楼，因为都一年的这个疾病啊，越来好像越来越重，他以为快死了啊。那辩证呢，就是寒饮阻肺啊，然后呢有喘，是出于肾气之上奔啊。那么至于他的口干咽干呢，我们说他不是因为阴虚，或者是阴虚，但是他是痰饮阻滞了，困了阳气，阻滞了气机，使津液呢不能，使我们的水呢血水不能化生津液，所以病人有咽干口干。所以呢，我们说用清热养阴生津是物质哈，那么他只会耗伤阳气。所以治疗呢，我就是诊断是喘症，肺脾肾阳虚，寒饮扶肺。西医诊断是社区活动性肺炎啊，然后我温补肺脾肾，散寒化痰饮啊，用小青龙加附子汤。实际上应该是小青龙汤和生附汤，我一直都在用啊。用药是颗粒剂哈啊，那么过程我就不说了啊，反正。最后呢，就是应该说治了将近半年多啊，那么病人呢就是已经呼吸就基本平稳了，偶有咽部作氧欲咳，但一般无痰咳出，胃纳咳，大便成型偏软，热解一到两次，体力呢基本恢复，每天能步行5000余步啊，但仍微寒，不耐油腻食物，食油腻稍多呢制作腹泻，然后用香砂六君和温肺的苓甘五味姜辛汤啊。那这个人现在时不时还来我这里看，但是呢就是他现在已经是就非常客气啊，他还送了我个锦旗啊，他是说因为肺炎一年反复住院6次没治愈啊，在我们中医呢进入门诊，这个其实也非常简单，就是小青龙加附子汤啊。那我们的体会是受中西结合思维的影响，专科医师呢常会以实验研究结果来使用中药，而如临症时碰到西任的炎症，就用上抗菌消炎作用的清热解毒中药，而忽视了很多炎症在中医是属于寒症，清解之药显然是不适合，它违背了中医治寒以热的原则啊。因该患呢因系肺炎，前医一直以养阴清肺立法，使阳气遇热虚啊，终不得愈啊。那么我们说要知道温阳可以散寒，辅证智能达邪，针对阳虚寒饮之病机，自以温阳化饮之技能才得到痊愈啊。再就是第三个案例，就是八剂小青龙加石膏汤治愈小癌腺样体肥大啊。这个患癌呢鼻塞出气不畅，近一个月加重1周啊，就去年年底的时候啊。那么一个月前因为受寒感冒表现为鼻塞出气不畅，眠中打鼾，近一周来加重，外院型 CT 检查提示腺样体肥大，鼻咽部后上壁软组织明显增厚，气道明显狭窄，腺样体肿大占3/4管腔，并建议手术治疗，家长呢应临近年关寻求中医治疗。患癌鼻塞非常严重，能明显闻及粗重的鼻呼吸音，有少许咽鼻涕难以擤出啊，无发了无咳嗽，是淡红尖烧刺苔薄脉细滑硕，说风寒欲表，肺气不宣，聚水沉肿，有化热之象啊。
温化寒饮，宣肺利窍，兼清郁热，用小青龙加石膏汤。开了三剂，每剂药呢是两块三毛八啊。那么后来呢，就是1月29正好除夕的头一天啊，头两天啊，家长说，因为是除夕，然后提早来诊了啊。那么他前面呢是吃了两剂半，说只服了一剂啊，冲了一包啊，鼻塞就有改善啊。三剂药呢服完两剂半，其实已基本好了。然后他说要再来开药巩固啊，那么就开了五剂啊。这个病人呢，就是三个月以后呢，他的家长带着另一个小孩来到我这里看病啊。我问问他这个病史，他说吃了八剂以后就一直都完全好了啊。那么腺样体肥大引起炎症，引起肿，我们有些医家呢多从轻的解读上节入手。作者呢引起多外受风寒啊，且腺样体是淋巴组织，所含为水，故其肿呢想到应该冷疏，外寒内引啊，以小青龙汤外散风寒，内驱水饮，它符合病机，使西医给予手术之急呢，一剂小青龙加石膏汤便转危为安，八剂而愈啊。而且每剂要走两块多哈，所以我们说中医治急性病有其优势，尤其是经方啊，我们中医不可切不可妄自菲薄啊。因为我用小大家这个经验呢，我希望能够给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这个小青龙汤啊，治疗腺样体肥大，我后面又治疗五粒啊，全部效果都非常好啊。有的是小青龙加石膏汤，有个人有夜尿的，我用小青龙加附子汤啊，同样治好。然后再就最后一个病人啊，就是我们说小青龙汤的核心药物是姜辛味啊，金匮治痰饮，可是不外小青龙汤加减，就是陈修元说的哈，方中有诸味皆不可，皆可去取啊，方中诸味皆可去取，为细辛干姜五味者不可轻取。即面热如醉，加大黄以清胃热，即加石膏、杏仁之类，总不去此三味，学人不可不深思其故也。这是一个微信给我会诊的，他说他奶奶今年78岁了，今年自从来我家里住啊，早上咳嗽就没停过，白天不咳嗽，就是早上起床后他都要咳嗽，有白痰也有点黄痰。他之前是在农村的，生活条件差，种棉花的，烧柴用的是棉花杆子，那个灰尘很重，所以他就落下了咳嗽的毛病，白天好好的，就是早上起来咳嗽。他说每天早上烧饭都要碰冷水，喝中药没用的，不想喝啊。他天冷的时候碰冷水咳嗽严重点，即使不碰冷水，他早上也要咳嗽。就像闹钟一样，只要他起床就要咳嗽，舌淡红，苔少裂干啊。那给他的是就是六味小柴胡，加了那个就是小青龙汤的方根姜辛味啊，然后就当时大概就开了三五副吧。他说就他发微信过来，他我奶奶这两天早上就听不到咳嗽这么久啊，他说难得早上没听到咳嗽啊。那后来呢再就是要再吃呢回访了，他说基本上就不咳了啊。那体会是啊，就是患者干咳，食之偏红，苔少，体质属于偏阴虚啊，这是我当时的理解啊。但遇冷之咳，知肺中有寒气啊，然后故用小青龙汤之方跟姜辛味，以杀肺寒，连肺气，加麦冬、白砂生、白芍养肺阴，用止咳汤畅上中艾胶七剂。那这里呢，我们就要说了，就是小青龙汤的加减法。前面陈修元说了，燥者可加天龙冬、麦芒冬、阿胶、玉竹、枇杷叶啊。然后我们又说寒气，那么张志聪他说，在天为寒，在地为水，水气就是寒水之气。也就是说，只要病人咳嗽怕冷的，这个我后面因为我这个病啊，比较早，我后面有病啊，就我也没做上。就我碰到好几个干咳的，但是他有个什么特点呢？他起病往往有个人是
打了羽毛球以后就骑车回家啊，被冷风吹的，所以一直咳嗽跑不掉啊。那么他都是干咳，整个人年轻小伙子看去很壮实，我就用小剂量的小青龙汤就好了啊。也就是说，我们古代医家的就是论述呢，我们大家都不可轻易的放过啊。我们后面我们说好像小青龙汤都要有含饮啊，这个吐出来的汤是清晰的啊。但好几个干咳我都是用小青龙汤治好的啊。再来就是有阴虚的，我们可以加麦冬，可以加天花粉之类的，我认为也是可以的。当然加天花粉药房里要找假如说你用小青龙加附子汤的话，那天花粉又跟附子一起用了啊。那么就是医学三字经说，他说就是方根就是细心干姜五味子啊。那么这还有六味小柴胡汤，大家一定要记了这个方，就是小柴胡汤的加减法，就是加了就是去人参生姜大枣加干姜五味子啊。当然我平时呢会再加个细心啊，把方根全部加上去，治疗咳嗽呢，久咳的人往往都效果非常好啊。好了，那么就麻烦大家哈。眼见识，虽然我们张主任这个时间是过了不少啊，但是我想大家也听到了张主任的这个引经据典，博古引今啊，博古引今，说实话从理论到临床是一个非常严谨的，整个把这个小青龙整个的条文的理解解读，整个引了非常非常多的文献，结合自己丰富的临床经验，我想大家受益是不少啊，受益是不少的。好的，时间关系，我们今天晚上比较。